重生至末日前一天，我没有囤粮，也没打造庇护所，而是来到市中心悠闲地喝起了咖啡。因为我知道2个半小时后会有无数卡片从天而降，届时蓝星上所有食物、水源以及各种物资将会失去原有的效果。要想在末日生存下去，只能依靠从卡片中获得的物资以及各种天赋技能。而在卡片雨之后，血腥雨接踵而至，随着一颗颗血色心脏的落下，末日将正式降临。此时已经接近凌晨，街道上几乎没什么人。当时间指向12点的时候，一道仿佛来自星球外的风鸣声响起，紧接着无数卡片如大雨般开始落下。卡片有着不同的颜色。绿色、蓝色、红色、银色、金色。附近的居民纷纷走出家门，满眼疑惑地看着卡片，而我则疯狂地拾取卡片，没有任何挑挑拣拣，无论什么颜色的卡片，全都一股脑装进登山包。这些都是末日初期极重要的战略资源，能最大程度提升末世的存活率。猛然间，我瞳孔紧缩，在满天掉落的卡片雨中，有2张卡片闪烁着5颜6色的光芒，正飘飘悠悠坠向前方。我连忙向前冲去，将彩色卡片牢牢攥在掌中。彩色传说卡，这次赚大发了！1个小时后，卡片雨终于停歇，而我也成功装满了13袋卡片。附近几条街的卡片几乎被我一人包圆，粗略估计得有1万多张。此时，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出门捡卡。为了避免惹人注意，我开车离开了步行街，前往一早定下的酒店。房间内，我拿出2张彩色卡片，心中默念：最好能给我天赋或技能。然后将其中1张反转过来，天赋卡，超级恢复体，能让伤口在极短的时间内自愈。我嘴角疯狂上扬。前世，我所在的社区曾遭遇过超级恢复体天赋持有者的攻击，险些团灭。最终在付出了几百人的惨痛代价后，才将超级恢复体持有者消灭。我直接撕掉彩色卡片，顿时一股热量遍布全身，浑身上下充满了力量。接着我又将第2张卡片转了过来，看清文字后，心中顿时一阵无语。物品：安全小屋，占地200平方米，拥有绝对防御结界，能抵御核弹级攻击。安全小屋虽然拥有极强的防御能力，但有一个巨大的缺点，那就是无法移动。眼下我并没有在一个地方定居的打算，所以暂时用不上。将小屋卡收好后，我又拿出了10张金卡。不得不说，这批金卡的质量很高，无论超强体力还是重拳斗士，都属于金卡中的 T0天赋，在末世前期作用极大。而黑刀斩金和坚固小房车的战略意义无需多言，一个是强化攻击能力，还有一个是移动能力，堪称完美。在将4个金色天赋学习后，我便缓缓睡去。早上8点，原本蔚蓝的天空突然变黑，成千上万颗血星从天而降，无数血淋淋的人形生物从血星中冲出，扑向距离最近的人，开始疯狂撕咬。顿时一片片惨叫声响彻整个城市。此时的我站在窗边，表情无比平淡。窗外的景象对我这个在末世活了5年的幸存者而言，连开胃小菜都算不上。就在我打算整理一下卡片时，房间大门忽然被撞开，一名年轻女子摔了进来，她的身后跟着3只血尸。年轻女子惨叫着伸出手：“救救我！”见状我直接冲出，哐哐哐3拳将血尸解决。年轻女子吓傻了，怔怔看着倒地的3具血尸。我看着眼前的女人，微微一愣：“柳如烟。”柳如烟一愣：“你认识我？”我笑了笑：“大明星，我当然认识。”柳如烟俏脸一红，有些心虚：“什么大明星？连3流明星都算不上。前世我在末世开启后的半个月遇到了柳如烟，正是得到这个女人的帮助，我才勉强活下来。后来我们所在的社区被尸潮攻破，从那以后就再也没见过她。从严格意义上来讲，柳如烟曾救过我一条命，她也是末世环境下为数不多的好人。我看着柳如烟，正好我这边缺个人手，你要不要跟我组队？柳如烟几乎没怎么犹豫，现在外面环境复杂，还有怪物，而眼前这个男人看起来很强，跟他在一起显然很安全，于是果断点头答应下来。临近中午12点的时候，原本安静的街道突然出现一支由人类组成的队伍，每个人都携带了武器。周围血尸发现有人类活动，顿时咆哮着一拥而上。然而这支小队的战斗力不是盖的，几十只血尸根本没等靠近就被砍成了碎片。好厉害呀！柳如烟在窗边看热闹，忍不住喊道：“我们在这，救命啊！”我眉头一皱，这时再想做点什么已经来不及了，因为小队的目光已经齐刷刷看了过来。酒店大堂内，周文看着柳如烟，眼神异常火热。“柳如烟，我是你粉丝，想不到你在新市出差呀。”柳如烟客气了一句问道：“你好，你们准备去哪里？”“当然是猎杀血尸了。柳小姐要不要跟我们一起？我们强得很。”柳如烟有些疑惑，眼下不是应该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吗？为什么要主动招惹那些怪物？周文笑了笑，那些血尸身体里有卡，万一运气好，出个蓝色技能卡，生存几率会高很多。我直接拒绝：“不必了，我们能保护好自己。走了，我们回去。”周文眉头一挑：“这位小哥等等，不知道你昨晚弄到几张卡？有没有蓝色或银色的？”我转过身，卡片的话倒是有几张，说着便掏出10几张银卡。顿时众人的眼中满是贪婪。周文咽了咽口水，给身后的人使了个眼色，随即脸色一变：“你一个人拿这么多卡没用，不如给我们，由我们来替你保管。”柳如烟这才反应过来，急忙道：“我们能保管好。柳小姐，你们还是乖乖交出来吧，别逼我们用强。”我嘴角一歪：“你要不要猜一猜，为什么这些银卡我会放在身上而不自己用呢？”周文怔了怔：“你什么意思？”我捏了捏拳头，意思就是你们要死了。哈哈，你小子得失心疯了，我们这么多人。周文话还没说完，就感觉眼前一黑，紧跟着彻底失去了知觉。众人惊呆了，眼前这个年轻人只用1拳就灭掉了周文。周文拥有银色天赋，怎么说死就死了，连半点还手的机会都没有。他们不知道的是，我在末世生活了整整5年，战斗技巧堪称大师级，别说身上有好几种顶级天赋，就算没有，秒杀他们也不是什么难事。我掏出1张金卡撕掉，轮到你们了。正好试试刀锋不锋利，下一秒，一柄邪气凛然的黑刀出现在我手中。金卡武器，黑刀斩金。众人有些慌乱，纷纷开口：“等等，我们马上离开这。”我不予理会，挥舞黑刀斩金，一头扎进人群。2分
分钟后，小队成员全部死亡。看着满地尸体，柳如烟没忍住，大口呕吐起来。她做梦也没想到，这个男人看上去文质彬彬，出手竟如此狠辣无情。吐完别忘了把尸体搜一下，把卡片拿上来给我。说完，我头也不回的转身上楼，留下柳如烟一个人在大厅又哭又吐。十几分钟后，柳如烟拿着几十张卡片来到我面前。对不起，我以后再也不多嘴了。我摆了摆手，并没有责怪柳如烟的意思，毕竟末世才刚刚降临，没多少人能那么快适应。随即又转移话题道：“你要时刻告诫自己，现在身处末世，没有法律约束，人性的恶会被彻底释放。像你这种级别的美女落在那些男人手里，被轮是最轻的结果。”柳如烟的脑子明显有些肿，哪怕末日也有好人。我笑了笑，我承认，但不会太多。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陆续又经过了一些规模有大有小的人类团队，而有了前车之鉴的柳如烟很聪明的学会了闭嘴。黄昏时分，风带来了远处血尸的嘶吼，我自语一句：“天快黑了，是时候活动了。”然后将5张银卡丢给柳如烟。柳如烟将银卡一一翻开，发现这5张卡无一例外都是光环记录。柳如烟当即有些无奈，这是打算把我培养成工具人了呀？我笑道：“你不懂了吧？工具人才香呢，不仅能带给身边人巨大增益，本身也具备一定自保能力。万一你被其他团队俘虏，他们也不舍得杀你。”柳如烟点了点头，开始一一学习。之后我俩将10几个登山包转移到酒店门口，我撕碎房车金卡，朝前方一扔，一辆中型房车赫然出现。金卡兼顾小房车，房车内柳如烟向我问道：“我们这是去哪？”要我说，咱们有这么多卡了，用1、2年都够了，没必要再去冒险了吧？找个地方苟起来才是王道。我摇了摇头，想要在末世长期生存下去，得主动搜刮物资，尽可能的武装自己，苟到最后资源用完，必死无疑。柳如烟又问道：“那为什么要选择夜晚行动？”我淡然一笑，因为晚上的血尸更狂暴，掉落的卡片品质更高，而且晚上还会出现一种新的怪物——夜魔，一种速度快、力量大、防御高，除了眼睛看不见，其他属性基本都拉满的存在。柳如烟听完夜魔的描述，有些胆怯。既然夜魔那么恐怖，咱们还是别招惹他了吧。我摇了摇头，高风险高回报，击杀夜魔，最次也能掉落银卡，运气好的话能掉出金卡甚至彩卡。10分钟后，我将房车停在一个小区门口，在我们前方的空地上，几十只血尸正在疯狂啃咬着尸体，其中有一个庞大的身躯格外显眼。柳如烟捂住嘴，眼睛瞪得比铜铃还大，明显被吓得不轻。我单手提着黑刀斩金走了过去，随着我的接近，血尸们咆哮着朝我冲杀过来。我淡定的一刀劈出，几只血尸直接被一分为2，再出刀又是几只被砍杀，20多只血尸连我的衣角都没摸着就被如数斩杀。夜魔缓缓转过身体面向我，一跃7、8米高，仿佛一座小山丘般朝着我碾了过来。我在夜魔身下举起黑刀斩金，猛地向上捅去，没有任何悬念，夜魔身体被捅穿，倒在了地上，但他没有死，而是在地上疯狂挣扎，想爬起来再战。我没给他机会，对着夜魔脑袋就是一刀，将其直接带走。本次战斗的战利品绿蓝红卡总共15张，银卡3张来自夜魔。这时柳如烟也跑到尸体上开始翻找起来。不得不说，柳如烟撅着翘臀认真翻找的样子，让我这个正值龙虎之年的小伙子有些上火。搜刮完卡片后，我再次开着房车前进。10几分钟后，我猛地一踩刹车，柳如烟赶忙过来，透过车窗，她看到了令她毕生难忘的一幕：前方有一颗5、6米高、血淋淋的巨大心脏不断跳动，而四周是上百头漫无目的游荡的血尸。柳如烟捂住嘴，眼中充满恐惧与震惊。那是什么？我微微一笑，一颗即将变异的血星，我们的报复密码。柳如烟愣了一下，你打算怎么对付那个东西？不着急，还没到时候。说完，我眯起眼，远远观察那颗巨大血星。原本我的计划是一路朝东边开，去隔壁海城寻找一位故人，顺便猎杀夜魔，清了一些小型血星。奈何计划赶不上变化，在十字路口发现了一个即将蜕变的巨型血星，我自然不舍得走。要知道，蜕变之后的血星出卡率比普通血星夜魔高了10倍都不止。但现在唯一的问题是，不知道要等多久才能等到血星蜕变。不知不觉过了几个小时，那些原本呆滞的血尸突然像是发现什么，朝着十字路口一侧嘶吼着冲了过去。下一秒，街道尽头出现了一支人类队伍，他们手持枪械。我取出望远镜仔细打量，看清了为首之人的容貌，居然还认识。来人叫王峰，前世组建了一支实力相对强劲的团队。前世与我所在的社区因为抢夺卡片发生过激烈冲突，从某种程度上来讲算是仇家。万万没想到会在这遇到他，看来是自己的重生导致了蝴蝶效应。柳如烟小声道：“血星是不是要被抢了？”我放下望远镜摇摇头，没那么容易。以目前人类的强化程度，很难对高等血星构成伤害，尤其是这种眼瞅着就要蜕变成黑星的，贸然攻击只会让他们死得很难看。王峰并不知自己死期将至，潇洒地扛着步枪来到血星跟前，子弹得节约点用，咱们用这个。说完便掏出一沓燃烧瓶卡片，接着小队成员将燃烧瓶放置在了巨型血星周围，然后他们往后退了一段距离，开枪射爆了其中一个燃烧瓶，轰的一声，燃烧瓶炸裂，形成一团巨大火球，瞬间将巨型血星吞噬。受到攻击的巨型血星忽然发出尖锐的叫声，声音停止后，一名队员上前查看，发现血星居然完好无损。王峰顿时骂骂咧咧，这玩意儿皮居然这么厚。就在这时，一名队员脸色骤变，大喊道：“好多血尸，我们被包围了！”
了。话音刚落，原本平静的十字路口涌出数以千计的血尸，发了疯一般的扑向几人。王峰大喊道：“跟着我，突围！”说完便撕开一张银卡，挥舞着银卡及武士刀猛地朝狮群砍了过去。而看着这一切的我则有些哭笑不得。十字路口4条路，你们往哪突围不好，为什么偏偏朝我这边突？柳如烟忧心忡忡，他们好像发现我们了。我不慌不忙地叮嘱了一句，把卡都藏起来，准备招待客人。不一会儿，王峰等人钻进房车，我直接一个倒档起，朝着相反方向开去，成功甩掉了狮群后，我将车停在路边。王峰眼神阴鸷，小子，谢谢你救我们，送佛送到西，不如把这辆房车也送给我们吧。柳如烟气道，你们怎么能恩将仇报？王峰嗤笑一声，都世界末日了，讲什么恩仇，幼不幼稚？这时一名队员开口道，仇，这娘们真带劲，留下来吧。王峰哈哈大笑，随即目光看向我，看在你救过我们的份上，我不杀你，下去吧。我咧嘴一笑，你人还怪好的嘞。说完一个闪身，用一柄军用匕首割断了2名队员的喉咙。王峰大惊失色，不得不站起来。我一颗子弹直接爆了王峰的头，剩下几名队员直接跪在地上，正想求饶，我没给他们机会，直接扣动扳机将其带走。不到10秒，整个小队全军覆没。接着我又将车开回十字路口，映入眼帘是密密麻麻上千只血尸。我叹了口气，看来这次得下血本了。消灭血尸群后，我将房车上的尸体依次扔到血腥旁边，然后观察起来。约莫等了5分钟，一条条触手破土而出，扎在几具尸体上吸收起来。不一会儿，偌大的血腥突然震颤了一下，一股难以形容的诡异气息从他体内散发出来。我面露惊喜，终于要蜕变了。蜕变后的血腥强的变态，目前没有任何个体拥有单挑黑心的能力，但在蜕变过程中，血腥会将所有能量都抽调至核心部位。此刻的他是最脆弱的时候。我拎着黑刀斩金径直走向血腥，轻松无比地走进血腥内部，找到了那枚悬在半空、拳头大小、正逐渐变色的球体。在心脏彻底变成黑色的瞬间，我手起刀落将黑心核砍了下来，然后头也不回地跑回房车。房车内，柳如烟脸上写满好奇，这就是血腥核。我点了点头，将黑心核放在餐桌上，心中呐喊：来几张攒劲的卡！黑刀斩落，黑心核顿时化作一团灰烬消失。而在黑心核原本的位置，出现了一摞卡片，足有10几张。我拿起卡片依次看了过去，总共16张卡片，除了8张银卡外，有6张金卡，2张彩卡。金卡除了食物卡和生物学家暂时没用外，其余4张卡都可谓是极品，尤其是危险直觉，能进一步保证生存率，减少被偷袭概率。将金卡收好后，我掀开其中一张彩卡，看清楚上面的介绍后，我瞳孔一凝，天赋御气术，使拥有者获得操控灵气的能力。使用条件：开启8脉。我兴奋之余还有些小郁闷，这绝对是彩卡中的幻神级天赋，但条件有点苛刻，我暂时还学不了。所谓的8脉指的是4张金卡天赋：人多2脉、冲淡2脉、阳为阴为2脉、阳敲阴敲2脉。我目前只有2张，看来这个天赋只能再等等了。将御气术收好，接着掀开第2张彩卡，看清彩卡的内容后，我又是一惊，好家伙，这批卡的质量这么高吗？防具电子防护手环，只要有电，死不了一点。这电子防护手环前世我见人用过，需要耗费银卡电池为其充电，充满电后可以抵挡3次致命攻击或若干次普通攻击。我迫不及待将手环从卡里取出来戴在手腕上，并掏出3张银色电池卡充满电，接着将手枪递给柳如烟，来，打我一枪。柳如烟一脸诧异，这不好吧？别担心，我就是想试试防护能力，不会拿小命开玩笑的。开枪吧！见我这么肯定，柳如烟咬咬牙扣动了扳机，砰的一声，子弹在靠近我的瞬间被一层防护膜吞噬。再看手环上的能量条，果然减少了1格。由于手枪的后坐力太大，柳如烟被震得摔倒在地上。我笑了笑，看样子这种枪械不适合你，还是用弓弩吧。我掏出5张银卡，1张机械弓，4张对应的天赋技能。柳如烟不可置信，这些都是给我用的。我点了点头，往后遇到的怪物会越来越厉害，我得有个帮手。再说了，你也一直在帮我，这都是你应得的。柳如烟顿时脸颊绯红，想着自己除了给卡片分类，好像啥也没干。不过一想到接下来能加入战斗，柳如烟满心欢愉，谢谢你信任我。说完便拿着卡片开始一一学习。不久后，房车门突然被拍响，我扫了眼行车记录仪，眉头皱起。房车周围不知什么时候竟然聚集了几十人。我缓缓打开车门来到外面，带头的中年男人见我下来，一脸讪笑道：兄弟，我们都是对面小区的，这几天外面有怪物，我们也不敢出去，食物卡也用完了，你能不能给我们一些？当然，我们绝对不白要你的，我们这些人都愿意跟着你混。我忍不住乐了，跟我混？混什么？你们能干什么？连血尸都不敢杀，让我给你们当保姆吗？一位老人站了出来，年轻人，你怎么能这么说话？我一大把年纪了，怎么跟那些怪物打架？我们跟你好好商量，你这什么态度？我直接对道，你年龄大跟我有毛关系？要个饭还这么理直气壮。一听我骂他们要饭，几个身材魁梧的年轻小伙站了出来，兄弟，别敬酒不吃吃罚酒，我们要是来硬的，恐怕你也吃不消。我笑得不行，真牛啊，不敢杀血尸，倒是敢抢劫啊！来来来，你硬一个我看看。见我这么说，几个小伙怒吼一声，径直朝我冲了过来。我也不啰嗦，直接就是一拳轰了出去。只听砰一声，一名小伙的身体像纸片一样飞了出去，落在7、8米开外的地方，生死未卜。一群人被当场震慑住，下意识退开好几米。我今天心情不错，懒得跟你们计较，再跟我这赛脸，把你们都杀了。带头的中年男人喊了一声，都别慌，他只是吓唬我们，他不敢真杀人。我眉头一挑，掏出手枪对着中年男人，你是这群人的头吧？中年男人梗着脖子，是又怎么样？你别以为拿个玩具枪就能吓唬住我，你不给我们吃的喝的，你也别想走，大不了鱼死网破。
我点点头，直接扣动了扳机。那你去死吧！一颗子弹直接轰碎了中年男子的脑袋。我也懒得在一群乌合之众身上浪费子弹，冷着脸回到了车里。次日清晨，天空再次降下卡片雨，不过规模小了很多。我让柳如烟留守房车，我则骑着鬼火在大街上扫荡。这次收集的卡片比较拉垮，于是我打算到小区碰碰运气，看能不能换点高品质的卡。来到小区花园，我大喊道：“我对你们没恶意，我只是过来找你们交易。我这有大量的实物和水卡，想跟你们换出了实物以外的卡片。如果有银卡或金卡，我愿意出更高比例。”最后，我将1000多张绿卡兑换成了300多张蓝红卡片。就在我换完卡片准备离开时，身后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彩卡你要吗？”我整个人都愣了。你有彩卡？什么名字的卡片？王贵低声说道：“空间指环，实力坊。”我倒吸一口凉气，好东西啊，要不要到我车上聊聊？王贵悠悠开口：“卡片我藏起来了，你杀了我也没用。”我发誓，我真没这个想法。接着又问道：“你打算换什么？”王贵愤怒道：“我不要卡，只要你帮我杀3个人。”我怔了怔，意识到了不对劲，怎么回事？王贵瞬间崩溃：“我老婆死了，儿子也死了，他们轮流侮辱了我老婆，掐死了我儿子，我要让他们死，只要他们死了，彩色卡片就是你的，帮我杀了他们。我知道你有这个本事。”就在这时，3个年轻男人走了过来。胡大军满脸戏谑：“这不是贵哥吗？”王贵大吼着：“就是你们杀了我老婆和儿子，别不承认！有人看见了。”胡大军呵呵一笑：“谁说我不承认了？没错呀，人是我杀的，你能把我怎么样？”一旁的王志成笑嘻嘻道：“有一说一，你老婆真不错，特别润。”王贵疯了一般就想往前扑，被我一把抓住。胡大军眼神充满挑衅，直勾勾盯着我：“小子，你车上那个妞相当不错，我们兄弟预定了。”王志成、周韵哈哈大笑，都故意露出腰间的手枪，他们运气很好，捡到了3张银色手枪卡，这也是他们有恃无恐的主要原因。我露出一抹冷笑：“你们3个呀，蝼蚁！”胡大军果断掏枪：“给老子死！”然而不等他扣动扳机，我就一枪打断了他的胳膊，跟我比拔枪，你还嫩了点。一旁的王志成、周韵见状，急忙朝着我开枪，子弹打在我身上都如石牛沉海，消失得无影无踪。我对着2人连开数枪，将其4肢全部打断，接着将手枪递给王贵：“你可以亲手替妻儿报仇了，你的要求我完成了，我的东西呢？”王贵接过手枪，开口道：“小区下水道内。”说完便向3人走去。我来到王贵所说的地方，找到了一张彩卡，果然是空间指环。随后骑着鬼火回到了房车。几小时后，天空又下起了血腥雨，那些血腥刚一落地，大量血尸从里面冲出来寻找猎物。我拉着柳如烟来到车顶：“来，试试你的剑术。”柳如烟张弓搭箭，箭矢不偏不倚贯穿一只血尸的脑袋。我也没闲着，拔出黑刀斩金，开始清理朝我们冲来的血尸。没过多久，我们周边的丧尸就被消灭殆尽。就在我们准备继续上路时，王贵抱着一个小男孩跑了过来。我眉头微皱，这是怎么回事？王贵满脸心疼地说道：“他父母被怪物咬死了，他也被咬了一口，你能救救他吗？”接着又从口袋掏出一堆红蓝卡：“我有卡，不够的话我再给你弄。”我顿了顿，把王贵的卡收了，从身上翻出一张银卡血清，帮小男孩注射完血清。我好奇道：“你们是怎么挡住血尸的？小区里还有多少人？”王贵叹了口气：“大概只有3、4个人了吧。”我眉头一挑：“是不是都是年轻人，敢打敢拼的？”王贵先是一愣，旋即他意识到了什么，表情激动起来：“是的，他们很勇敢，还强化过天赋。你是想……”我呵呵一笑：“你先别那么激动，我只是随口问问。”王贵顿时显得有些失望：“晚上不安全，我送你回去吧。”不一会儿，我将房车停在小区门口，我跟着王贵来到小区内部，目光一扫，王贵没撒谎，只剩下4个年轻人了。我叹了口气：“我待会就要离开了，接下来你们有什么打算？”王贵急忙道：“能不能带我们一起走？我们留在这迟早会被怪物杀掉，只有跟着你才有可能寻条生路。”周围的年轻人也纷纷露出恳求的眼神。夜晚，我开着房车朝东方行进，我给王贵团队每人都配了一些武器卡，一路上碰到血尸，只要不是大型尸群，我都会停车让他们进行收割。车队一路向东，在即将进入高速路段时，柳如烟望着天空皱起眉头：“是幻觉吗？我怎么感觉天上有东西在飞？”我猛地一踩刹车，怔怔地盯着柳如烟：“你看到什么了？”听完柳如烟的描述，我头皮一阵发麻。这才第几天就出现异魔了？异魔并不可怕，可怕的是有异魔的地方附近一定有黑血腥。异魔是黑血腥的哨兵。我连忙对着车后大喊：“有情况，原路返回！”就在这时，远方突然传来一阵刺耳的尖叫，我心中一惊，糟糕，被发现了！我连忙来到车顶，通过夜视天赋开始观察，一抬头就看到天空中掠过的几只异魔。我掏出步枪卡片撕开，对着天空连续扣动扳机点射，在神枪手天赋的加持下，几只异魔无一例外都被爆头。王贵也赶了过来：“老大，出什么事了？”我将步枪和一些子弹给王贵：“大家都准备一下，要开战了。”几分钟后，道路尽头密密麻麻的血尸正朝着我们冲来，还有好几头夜魔不紧不慢地跟在血尸群后面。突然一声尖叫响起，队伍里的一名男子遭到异魔偷袭，他们忽视了天空，空中有10几只异魔在虎视眈眈。打！王贵大叫一声，抬起枪就射。我看向身旁的柳如烟：“你去帮王贵他们，我负责前面。”后面有了柳如烟这个神射手的协助，很快就击退了那些试图偷袭的异魔。接着他们将枪口转向正面，开始疯狂扫射血尸。这时尸群中的2头夜魔朝我冲了过来，我浑然不惧，黑刀斩金出鞘，光弧闪过，一只夜魔被一分为2，一招得手。我并没停留，再次一刀劈出，另一只夜魔直接被砍飞，弹指间灭掉2只夜魔。我脸上没有半点表情，重新抄起步枪对着尸群扫射。几分钟后，尸群开始缓缓后退，我抬手示意众人停止，不要浪费子弹。当我扫视后方时，心里一阵欣慰，除了最开始被偷袭的那名队员，王贵团队没有其他伤亡。不仅如此，还灭杀了几百头血尸。在搜刮完战利品后，我开始带着车队往回撤，远离了黑血腥的势力范围才停下来。房车内，我拿出一张从夜魔身上搜刮来的金卡查看，武器金卡。
血纹长枪这种冷兵器，只有学过与之相匹配的技能天赋才有用，我暂且用不上。次日清晨，一辆军用卡车在距离营地100米的地方停了下来。5名全副武装的男子从卡车里跳出来，领头的中年男子满脸笑容地说道：“我叫李正气，来自团结社区，你们领袖是谁？我想跟他谈谈。”我笑着迎了上去：“这位大叔，有什么事吗？”李正气笑道：“是这样的，我的营地有坚固的防线和充足的物资，你愿不愿意带你的人跟我回营地？咱们抱团一起对抗那些怪物。当然，如果到了地方不满意，随时走都可以。”不得不说，李正气这番话说得很有诚意。我想了想，反正看看也没什么损失，于是便带着队伍跟着李正气等人前往社区。不久，车队停在了一个大楼门口，来到里面，只见满地的帐篷，里面住着不少幸存者。这时，一名年轻人神色匆匆地跑过来：“老大，山哥出事了，他被血尸咬成重伤。”李正气惊呼一声，连忙跟着年轻人往楼上跑去，把我们一干人扔在了原地。一旁的副手陈奇连忙道：“诸位不好意思，家里出事了，麻烦你们先在这休息一下。”我摆了摆手：“没事，你们先忙。”几分钟后，李正气从楼上走了下来：“抱歉，冷落大家了。我们另一支搜索队遭遇狮群攻击，队长受伤了，我刚才去处理他的事情了。”我随口询问道：“伤得很严重吗？”李正气叹了口气道：“很严重，8个人出去，回来的只有老黄一个，而且我们手里已经没有血清了。”说完又看向我试探道：“小哥，你手里该不会恰巧有血清吧？”看着李正气充满期盼的目光，我笑道：“银卡血清我身上确实有，但我得留着以备不时之需，毕竟我的团队也有7、8个人，万一谁被咬了，到时候拿不出血清怎么办？”李正气点点头，说吧，什么条件你才愿意给我血清？我嘴角一歪，不知大叔你手里有没有天赋类金卡？李正气被噎了一下，拿银卡换金卡，你特么趁火打劫啊！我一本正经地说道：“银卡血清是比较特殊的存在，价值其实跟金卡差不多。”李正气咬咬牙，随即从怀里摸出一张金卡，我接过一看，瞬间瞳孔一凝，天赋金卡，阳敲阴敲2脉，我心里顿时乐开了花。如此一来，只要找到阳为阴为2脉，就能学习玉气术了。李正气拿到血清卡后，急急忙忙冲到楼上给黄山注射，待情况稳定后，又带着我将整个营地都逛了一遍。小哥，你觉得我这营地怎么样？要不就留下来。我淡笑一声，抱歉，我要去海城找人，所以不会在你这待太久。而且有句话我不知当讲不当讲。李正气听说我要走，表情有些失望。小哥，你尽管说就是了。我缓缓开口，你这个营地武装人员只有不到30人，剩下的100多号人都不具备战斗力。这100多号人一天下来得消耗多少资源？靠你们30人去养100号人，早晚把自己拖垮。这番话正戳在李正气肺管子上。随着营地人员的增加，短短几天他已经感觉到了巨大压力。这时远处传来一阵吵闹，几十人泾渭分明的分为2派，似乎正在争吵着什么。我跟李正气来到1楼空地，王贵跑过来把事情经过说了一遍。就在刚才，王贵团队的人有些饿了，于是开始埋锅造饭。他们食用的大多都是绿卡食物，诸如火腿肠、罐头、方便面这些东西。尤其方便面的香味，对营地里吃了1个礼拜大米饭咸菜的原住民来说，绝对是嗅觉攻击。于是原住民派了几个代表来讨要食物，遭到王贵拒绝后，双方争吵了起来。都别吵了，我不是早上给你们发过吃的了吗？李正气尴尬的要死，毕竟他一直跟我吹嘘营地不缺资源。人群中开始有人喊道：“老实白粥配咸菜，好歹给我们也开几个罐头啊！再这么吃下去，我们早晚营养不良。当初你带我们回来的时候，可是保证过吃喝管够的，早知道是这种待遇，我们还不如在外面了。”听到这些话，李正气嘴差点没气歪了。陈奇怒道：“你们都给我闭嘴！无条件供给你们吃喝还不满足，为了给你们找资源，山哥差点把小命丢在外头，现在人都还在昏迷，你们说这种话丧不丧良心？”我眼见争吵变成了窝里斗，便给王贵使了个眼色，让其带人收拾东西准备离开。大家放心，食物的事我一定会搞定，希望你们给我点时间。李正气身心俱疲，悔不当初，好端端整这么一堆累赘过来干嘛？这时，一名身上缠满纱布的男子跑了过来，李正气赶紧过去搀住他：“老黄，你醒了，你不好好休息，下床干什么？”黄山表情激动道：“这地方不安全，咱们得赶紧离开这儿。”李正气满头雾水：“你是不是烧迷糊了？我们这怎么会不安全？”黄山眼神畏惧道：“我们小队遭到狮群攻击，那些血尸身体硬得跟石头一样，子弹打不透。”李正气一脸不可置信：“这怎么可能？”我对着李正气缓缓说道：“确实有可能，如果某个人学习了光环天赋，又变成了血尸，那么就有一定概率继承这个天赋。”听黄山老哥的描述，我猜测是子弹抗性光环，普通枪械对他们的杀伤力微乎其微。李正气有些震惊：“那要是遭遇这种血尸怎么对付？”很简单，用冷兵器或者弓弩。我又询问黄山：“你在什么地方遇到的那群血尸？”西边，差不多10公里的地方。由于黄山受伤很严重，说完就被陈奇带着回屋里休息了。我把李正气叫到一边：“大叔，我想借你的卡车用一下。”李正气表情古怪：“你明知道那些血尸有天赋，还要去冒险？”我淡然一笑：“正所谓富贵险中求。再说了，有一群不怕子弹的血尸在附近游荡，你晚上能睡得着吗？”李正气点点头：“借车没问题，但我有一个要求，我来开车，我带陈奇跟你们一起去。”我嘿嘿一笑：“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事不宜迟，咱们赶在天黑前搞定那群血尸。”很快，2辆车停在了黄山所说的地点，几百米开外是成群的血尸，密密麻麻，数量不会少于300只。李正气透过望远镜看到了前方的一切，用燃烧瓶或者炸药吧。我摇了摇头：“能不用最好别用。燃烧瓶和炸药这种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确实能有效杀伤血尸，但却会在最大程度上摧毁血尸体内的卡片，非常影响掉卡率。而我这次的目的
是手刃那只光环血尸，看能不能把子弹抗性光环爆出来。这可是彩色传说卡片，有了这玩意，我就再也不怕被人用枪械攻击了。不用炸药的话，这么多血尸有点难杀呀。李正气嘀咕了句，他还是头一次遭遇这种规模的尸群。相比之下，昨晚才跟尸潮厮杀过的王贵团队要淡定得多，做好了随时战斗的准备。我拔出黑刀斩金，对着众人喊道：“今晚能不能加餐，就看这战了。”王贵高声回应：“兄弟们，跟我冲！”接着举着防爆盾牌挡在最前头。团队里的男性有样学样，20多人愣是用盾牌撑起一堵墙，牢牢挡住尸群。李正气拿出短刀，原地起跳，竟是越过盾墙，一头扎进了尸群里。王贵一愣：“卧槽，什么玩意儿？咻的一下过去了。”我有些发愣，不知道李正气为何作死。下一秒，就看到李正气所处的位置残肢满天乱飞，仅凭一己之力和一柄砍刀，在尸群里杀出了一条血路。陈奇露出骄傲的表情：“这是我老大的野蛮人天赋，很强吧？”我笑了笑，心中暗道：金卡天赋的杀伤力不可能这么夸张。这李正气显然有所保留。这时，一只白毛血尸出现在我视线内，我挥了挥黑刀，也一头扎进尸群，目标直指后方的白毛血尸。拥有光环的血尸，身体各部与正常血尸无异，只是脑袋上会长出一些白色毛发。很快，我杀到了白毛血尸跟前，一刀将其头颅劈开，迅速取出光环卡片，将其塞进了空间指环。身旁忽然传来李正气的怪吼，只见他双手抓住一辆汽车残骸，远远掷了出去，10几只血尸被碾成碎片。我狠狠地羡慕了，这明显是彩卡能力，霸王或者怪力，好想拥有啊！尸群在没有了光环血尸的增益后，王贵和陈奇开始用步枪扫射尸群，前后不到5分钟，血尸就被清理得干干净净。李正气大口喘着粗气，他一个人干掉了100多只血尸，早就累得不行了。我看着李正气笑道：“大叔，你藏得挺深啊。”李正气嘿嘿一笑：“漠视吗？总得给自己留点后手不是？”回到社区，得知李正气干掉了一整个尸群，缴获了大量卡片，营地的人们都很高兴。李正气不是抠搜的人，当即拿出1大半的卡片分给众人，让他们加餐。夜幕降临，李正气将我约到楼顶，接着又递给我一瓶酒，我笑盈盈的接过。大叔单独约我见面，不会是只为了请我喝酒吧？李正气将目光看向远方，开口道：“如果把你换到我这个位置，你会怎么做？我不知道你怎么带领团队，反正我个人的习惯是团队不养闲人，付出多少得到多少。”李正气顿时沉默，低着头不知道在想些什么。我岔开话题，我们之前遇到过一个黑色血星，那是一种比普通血星强大10倍甚至10几倍的生物，咱们要不要联手一起把黑色血星给爆？那咱们能打过吗？李正气有些异动，越是强大的怪物，掉落卡片越好，正所谓风险与收益并存。我眯了眯眸子，意味深长道：“打不打得过另说，但战斗中肯定会大量减。你要做好这个心理准备才行。今天不早了，我先回去休息，你琢磨琢磨，明天一早给我答复。”在我走后，李正气面沉如水，他又不是傻子，哪会听不出我话里更深层的意思？房车内，我拿起一张彩色卡片看了看，正如我猜测的那般，果然是子弹抗性光环，能让50米范围内队友的子弹抗性极大提升，笼罩人数越多，体力消耗越大。我想也不想，直接把卡片撕了，自己学习。次日清晨，我来到楼下，李正气那边又出了幺蛾子。只见李正气大吼道：“反正从今天开始，想要吃喝的，那就跟我出去干血尸；想要当伸手党的，不好意思，营地不养闲人。”最后，社区分成了2派，一派是以李正气为首的战斗派，只有30多人；另外一派则是不愿意战斗的伸手派，足足有100多人。李正气失望之极，我算是看明白了，你们就是白嫖上瘾了。当然，我不强求，这是你们自己的选择，你们以后自生自灭吧。说完便带着30多人转身离开。下午3点，我带着60多人来到之前和李正气相遇的地方，众人开始扎营休息。夜晚，我将几个团队核心召集在一起开会，目前还不知道黑血星的具体位置，所以我们需要一名侦察兵。黄山嘴角微微一抽，要是我没受伤，倒是能当这个侦察兵。李正气主动请缨，要不我去吧？不行，你和我是攻击血星的主力，最好不要在别的事情上浪费体力。我个人觉得黄山是最适合的人选。李正气皱起眉头，可老黄身体还没痊愈。我掏出2张银卡，特级恢复药和兴奋剂，前者能让黄山的身体恢复到巅峰时期，后者可以用来在危机时候保命。李正气满脸无奈，你这是早就想好了吧？我摊了摊手，这个任务除了黄山，其他人很难胜利。黄山咧嘴一笑，大大方方把银卡收了，没问题，明天看我表现。次日清晨，我带着众人来到之前遭遇尸群的地方，远处的天空中有10多只异魔正在盘旋。我拿出金卡武器森林狼狙击枪，对准一只异魔扣动了扳机，一只异魔直接被爆头，而其余异魔也发现了我，发出尖锐的嘶吼逃着回去。紧接着，密密麻麻的血尸大军也出现在了道路尽头。李正气一声大吼，准备战斗。所有人将一早准备好的卡片撕碎抛出，短短10几秒就搭建出一座简易战壕，抬起枪口瞄准，只等尸群进入射程后展开攻击。我一号狙击直接进行超远距离扫射狙击，天空中那些异魔被接二连三的爆头，噼里啪啦的往下掉。看着那群异魔在短时间内被我一人屠戮殆尽，所有战斗人员士气高涨，开始展开地面攻击。子弹箭矢如雨点般泼洒出去，割麦子般扫倒了成片的血尸。眼见大部分血尸都被枪声吸引，黄山也从侧面出发，绕过尸群前往后方侦查。几分钟后，血尸还在源源不断的增加，
强，光靠小队的火力估计守不住。见状，我从空间指环掏出一堆无人机，又给每个无人机都绑上炸药。李正气眼珠子差点没掉出来，卧槽，这么多炸药！我遥控无人机将炸药运到狮群中，随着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起，密密麻麻的狮群被炸出了一大片空地，在空中地面双重火力覆盖，也成功将就要崩溃的防线彻底稳固下来。王贵高呼一声：“老大，狮群好像又要撤了，追！别让他们跑了，给我全歼他们，听见没有？全歼！兄弟们，冲！”王贵带队冲了过去。十几分钟后，王贵一行人凯旋归来，每个人脸上都挂满了笑容。接下来的一段时间，众人开始清理战场。我询问李正气：“老黄那边有信了吗？”李正气摇了摇头：“老黄5分钟前跟我联系了一下，说是还在找。”话音刚落，桌上的对讲机响了起来。黑血腥在宋家祠堂，他发现我了，老大，有怪物，救我！李正气倒抽一口凉气，大吼道：“老黄出事了！”说着便朝外面冲去。来到宋家村外围，我劝住了想要冲进去的李正气，冷静，别那么冲动。李正气狠狠一拳砸在墙上，他无法接受黄山已经牺牲的现实。我拿起望远镜向宋家村看去，此时的宋家村整个笼罩在灰蒙蒙的雾气当中。我通过危险知觉天赋，能明显察觉到迷雾中存在着恐怖生物。随后我掏出一张金卡递给李正气，李正气接过金卡愣了一下，这是普通冷兵器，对黑血腥伤害很低，这武器先借给你用，用完了还我。李正气也不客气，满口答应下来。他将金卡撕开，下一秒手中便多出了一柄血红色的金属长枪。我提醒道：“待会听我指挥，不管看到什么也不要乱，更不要慌。”进入宋家村，仿佛来到了另一个世界。偌大的宋家村死一般寂静。这时，王贵小跑过来，身后跟着个20出头的女子。老大，胡春丽是宋家村的人，他知道宋家村祠堂的位置。胡春丽抬手指了一个方向，祠堂就在这条路的尽头左拐，走大概10分钟就能到。我点了点头，好，胡春丽是吧？记你一功。接着一行人在胡春丽的指引下，缓慢朝着祠堂方向走去。李正气小声嘀咕着：“真安静啊，静得我都有点心慌了。”陈奇低声道：“老大，咱们走了一路，血迹倒是见了不少，可怎么连一具尸体都没看见？”我眯了眯眸子，要不是陈奇提醒，我差点忽略了这条最显而易见的线索。从末世降临到今天不过才短短10几天，就算宋家村的人被血尸杀光，也不可能连一具尸体都没有，这很不对劲。我嘴角微抽，心中暗道：该不会中大奖了吧？突然，地面一阵抖动，在100米开外的地方，一头巨大无比的触手类怪物出现。李正气倒吸一口凉气，这他妈到底是什么东西？拥有特性的黑血腥。我叹了口气，一时间不知该高兴还是该郁闷。黑血腥是血腥的升级版，而在升级的过程中，有一定的概率产生异变，通常这种要比普通的黑血腥更加难产。触手怪物显然发现了人类团体的存在，飞快爬了过来。王贵连忙开枪射击，子弹落在触手怪物身上，拾起了片片血花，根本阻拦不住触手怪物前进。哪怕我手中的森林狼狙击枪也只能打出一个血窟窿，这对触手怪物来说跟挠痒痒没区别。我将狙击枪收回到空间指环中，取出鬼火摩托。老李，给我争取点时间。李正气知道我想干什么，狠狠一咬牙：你快去快回！这鬼东西我坚持不了多久。我骑着鬼火冲了出去，趁着众人吸引火力，打算去偷家干掉一种黑星。李正气狂吼一声，劲一跃而起，挥动血纹枪狠狠地扎在触手怪物头上，但效果不大。触手怪物只是用力一甩，李正气就连人带枪被甩飞了出去。陈奇惊呼一声，连忙朝着李正气跑去。巨大触手怪物仿佛注意到了陈奇，甩动着身子向其袭来。下一秒，陈奇的身体被触角贯穿，直接失去了生命。李正气从废墟中爬起来，看着自己又一个亲信死去，滔天怒火再也抑制不住，他仰天长啸，不管不顾，轮着血纹枪再次冲到触手怪物身前，用尽全身力气捅了进去。而触手怪物并不在意李正气的攻击，扬起巨大脑袋朝着人群重重砸了下去，宛如泰山压顶。另一边，我顺利来到宋家祠堂，直接拔出黑刀斩金走了进去。突然，耳边忽然传来一道破空声，2只夜魔神出鬼没，竟从身后展开偷袭。我手起刀落，瞬间将夜魔斩成2截，头也不回迈步走进祠堂。此时的黑血腥身边没有任何怪物存在，整个暴露在我面前。我嘴角微扬，狠狠劈向黑血腥。遭遇攻击的黑血腥顿时发出尖锐的爆鸣声。而目前的情况是，狮群早已被剿灭，唯一能过来救援的只有那条巨型触手怪物。正在后方与人类团队厮杀的触手怪物听到报复，发了疯一般的转动身体朝宋家祠堂方向爬去。此时的李正气正如天神下凡般站在触手怪物背上，2只手握着血纹枪反复捅刺触手怪物身体，但皮糙肉厚的巨型触手怪物没受到任何影响。顷刻间便带着李正气回到了宋家祠堂。他居高临下看着早已干瘪成一滩黑水的黑血腥，巨大的脑袋仿佛露出了绝望的表情。我躲在一旁的小巷中低声呼喊：老李，看这边！李正气一愣，拔出血纹枪朝地面跳来，一个冲刺来到我面前，催促道：快走快走！很快我们便回到了村庄。我大喊一声，赶紧撤退。前脚众人刚逃离现场，后脚触手怪物就追了过来。李正气询问道：咱俩一起上打得过吗？我看着越来越近的巨型触手怪物，不知道试试新学的技能威力怎么样。我双手握刀开始蓄力，下一秒刀身带着刺眼光芒砍出，触手怪物直接被劈成2半，死的不能再死了。李正气嘴巴呈 O 型张开，任何言语都难以形容此时此刻他心中的惊讶，这真是人类能够拥有的攻击力。我笑着说道：是圣战，刚从黑血腥那摸着的，这技能威力比我想象中更大呀！咱们成功了，成功！李正气茫然地看向陈奇，悲从心中起，流下2行热泪。经过这一次的战斗，60多人的团队只剩下10几个。我叫来王贵，拿出厚厚一叠卡，你把这些卡分下去，让大家好好休息。王贵点点头，拿着卡片回到人群中。我又拿出一叠卡片和一枚手环递给李正气，老李，这是你们团队的那份。李正
正气看了眼卡片，眉头一挑，这手环是啥？我解释道，这次总共2张彩卡，一张是制胜斩，还有一张是这个电子防护手环，只要用银卡电池就能抵挡攻击，挺适合你的战斗风格。我的话让柳如烟差点没绷住。电子防护手环明明是2手货。李正气摇摇头，这玩意儿我用不上。你以为我跟你似的家大业大？银卡电池说用就用，你给我换几张实用的金卡就得了。你想要什么样的金卡？我看看我这有没有。我的金卡天赋是野蛮人，彩卡天赋是蛮族之心，走的是物理攻击线，血纹枪挺适合我就不还你了，其他的你看着给。我想了想，随即掏出2张金色卡片，标枪冠军和精准投掷，没有比这2个更适合你的天赋了。李正气没有犹豫，直接把2张卡给用了，然后随手将血纹枪往远处的石柱一扔，那血纹枪却跟长了眼睛似的化作一道流光，咔嚓一声扎在石柱上，半个枪身没入进去。李正气倒吸一口凉气，这2张卡这么猛的吗？柳如烟眼神里满是羡慕，为什么他扔出去的血纹枪威力这么大呀？跟李正气比，他的机械弓跟玩具没什么区别。我解释道，因为他目前所有的天赋都是完美契合，彼此之间产生了正面链锁效果。柳如烟一脸好奇，完美契合、正面链锁这2个词太陌生了，我没有做详细的解释就回到房车内，接着掏出3张彩卡。没错，一种黑心，总共到了4张彩卡。技能：制胜斩，被动凌迟；天赋：机械操控大师，再举移动堡垒。制胜斩极大增强了我的瞬间爆发能力，凌迟能够增加1倍的蓝量，大幅提高续航能力。只等弄到最后一张金卡扬为因为2脉，到那时候我的战斗力会产生质变。至于后2张卡，目前暂时没什么用，除了这4张彩卡，还有10几张金卡，可以说又是赚麻的一天。翌日清晨，我走下房车，来到李正气旁边问道：“往后有什么打算？你要回酒楼吗？”李正气连连摇头：“回酒楼干什么？看到那群白眼狼就恼火。你要是不嫌弃的话，我打算带兄弟们跟你混。”我顿时满脸笑容：“老李，欢迎加入。”吃过早餐后，我把众人聚集在一起，说出了自己的想法。昨天的战斗你们都亲眼所见，以后我们面对的怪物只会越来越强。我现在给你们一个选择的机会，你们可以留下来，我会给你们留1个月的物资。当然，你们也可以选择继续跟着我，是留下还是跟我走？下午2点之前给我答复。柳如烟一脸疑惑，我有点想不通，你为什么忽然要让他们留下？我解释道，我得组建一支精英团队，不求每个人都能像你和老李起到那么大作用，但至少在对付怪物是不能拖后腿的。下午2点，结果出来了，一共有25人选择留下，其中竟也包括王贵。对于这个结果，只能说是情理之中，意料之外。我说到做到，当即让柳如烟拿出500张绿蓝卡交给王贵。王贵支支吾吾，低着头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我对着王贵说道：“我理解你，枪就留给你们防身，你们有战斗经验，只要别太冷，我相信你们能活得很滋润。”王贵眼眶有些湿润，谢谢老大。在做了简单的告别后，我便驾驶小房车驶上高速公路，后面跟着老李驾驶的卡车。傍晚时分，我们来到海城。就在我们打算扎营的时候，只见远处有2辆车正缓缓朝这边开来。我仔细看了看，发现前车副驾驶位上竟坐着一名前世的熟人许运。前世自己流落到海城是在末世2个多月以后，那时的许运已经是海城最大社区的老大，麾下聚集了不下100名强者。我在天神社区当了很长一段时间的搜索队员，直到天神社区被尸潮摧毁，我这才迫不得已离开，并在流浪的途中结识了冯小妮。他们会不会有小妮子的信息？我想了想，从空间指环里摸出1枚照明弹扔了出去。照明弹一落地，立刻将街道映照的宛如白昼。2辆车很有默契的停了下来。老大，司机朝许运看了过去。许运挑了挑眉，举起对讲机：“老二，去看看什么情况？是真有人要救援，还是陷阱？”见机行事。知道了，老大。后车内走出一名男子，小心翼翼靠近照明弹。我没有敌意，我高举双手走了出来。黄老二皱着眉头问道：“你是什么人？叫住我们想干什么？”我在找人，一个叫冯小妮的女人，不知道你们见过没有？许运淡淡道：“老二，把对讲机给他。接着，我们老大要跟你说话。”黄老二将对讲机抛给秦朗：“我们的庇护所在市南，有几百人，我不确定你说的这个女人在不在那群人里，你要不要跟我们回去看看？你那边有多少人？算上我一共是9人。如果你能允许我去你们庇护所，那真是感激不尽。”“没问题，等你们。”挂断通讯后，司机皱眉道：“老大，这群人来历不明，你怎么又把他们往庇护所里？之前的事你忘了？”许运笑道：“不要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哪怕是末世，也不全都是坏人。人家不是说得很清楚在找亲人吗？可谁知道他说的是真是假呀？”许运一脸的无所谓，就算是假的，他们只有9个人，你怕什么？那倒也是，我的命令必须服从。这一点众人履行的相当彻底。当下众人开上房车与军用卡车，跟上了许运的车。许运眯了眯眸子，真奢侈，9个人开2辆车，还都是很能装的大家伙，有点东西。众人很快就回到了庇护所，这是一座由人民医院改成的庇护所，花园内种植了很多植物，我大受震撼。这就开始搞种植了，这么离谱吗？柳如烟满眼好奇，不知道这里住了多少人，至少有200-300人，他们还挺会选地方的。在资源足够的情况下，大型医院容那个几千人不是问题。你跟我一起下去透透气。将车停好，我下车后主动跟许运握手以示感谢。不用客气，你们是从哪个庇护所来的？今天刚到海城，我们都是从新市来的。许运一惊，新市？好家伙，这可是末世，怪物横行，敢在这种情况下驱车好几百公里，要么是精神
神有问题，要么就是对自己的实力有信心。这几个人很不一般。你稍等，我让人帮你广播一下。你要找的人叫冯什么？冯小妮，20岁。好，许韵吩咐黄老二去广播，自己则带着秦朗几个逛医院。当天夜里，秦朗一行人就在医院庇护所空地住下。第二天上午，外面突然传来一阵惊呼，紧跟着是刺耳的警报声，随后无数或大或小的血腥从天而降。老李骂骂咧咧端着血纹枪走出来，操，点真背，才来第二天就下血雨。我举起军用望远镜往上看，心中不由一喜，这不是普通的血雨日，而是罕见的双雨日。卡片雨与血腥雨同时进行，都上房车去打猎了。房车当即载着众人从庇护所离开。这群没卵的混蛋竟然逃跑了！黄老二朝着房车离去的方向怒骂。许韵玩味的看了一眼，傻子，他们不是逃，是去打猎了，没看到军用卡车还在院里吗？许韵叹了口气，这支小团体虽然居无定所，但有一点比他这种有固定庇护所的强，那就是机动性强，执行力强，没有什么后顾之忧，说走就可以走。不像他们，遇到血腥雨得先把庇护所附近的怪物清理掉，然后才能组织队伍去搜刮物资，效率太低了。我这边驾驶小房车离开了庇护所势力范围，开始一边杀血尸一边捡取卡片。虽说这是小队第一次团队作战，却配合得相当默契。老李这个野蛮人可远攻可近守，完全充当了肉盾的角色。我和柳如烟则负责远程协助老李击杀血尸，剩下的几人则是在后方搜集卡片。不到20分钟就装了满满一书包，这比我一个人效率了20倍都不止。前面右拐500米，我给林默下达指令，我发现了一张在半空飘荡的金卡。好的，老大。下一秒房车冲向指定地点，抵达路口的时候，几道不善的目光直勾勾看了过来。我高声道：“前面的朋友，咱们各自负责一条街，互不侵犯，怎么样？”搜索队的头领笑呵呵道：“没问题啊，朋友，你们要是捡到金卡或彩卡，目前用不上的话，咱们可以交易一下。”你们那有没有杨维英为2卖金卡？我问道。有啊，你打算拿什么换？中年男人回应，我们这边缺少弹药，30张银卡弹药换金卡，你换不换？我差点气笑了，我以为自己已经够黑了，想不到对方比自己还黑。30比1的兑换率，这跟抢劫有什么区别？我没有那么多银卡，只有15张，大不了我再出10张蓝卡，咱们交易一下呗。中年男人不情不愿道，行吧，我吃点亏，你过来交易吧。哦好，我这就来。我跳下房车，朝那边走去。老李低声道，哎，你行不行啊？小心点。我摆摆手，示意众人安心。我很快来到对方车队跟前，伸出手中卡片。卡片我带来了。中年男人嘴一咧，放下卡片，你可以滚了。突然树柄长短不一的枪械同时瞄准我，想不到你这种白痴能在末世生存这么久，还拉起一支团队。中年男人冷笑道，我数3声，卡片留下，然后给老子有多远滚多远，杀你都嫌浪费子弹。哎，既然你都这么说了，那你上路去吧。我叹了口气，突然拔出黑刀斩金，抬手就是一发制胜斩。下一刻恐怖光弧将中年男人劈成2截，其余人反应过来，惊呼着扣动扳机。然而面对枪林弹雨，我不躲不避，这就是超级恢复体加子弹抗性光环双传说的含金量。我笑盈盈开口，火力可以再强一点，我受得了。怪物啊！车队剩余的10几人吓得扭头就跑，我却不给他们逃跑的机会，从空间指环中取出森林狼狙击枪，连续扣动扳机。很快整条街道就安静了，只留下12具被轰烂脑袋的尸体。双雨持续了1个半小时才停止下来，而我这支小队一直到下午2点半才回到医院庇护所。看样子小秦哥收获不小啊。许韵满眼羡慕，还行，小赚。我话锋一转，许哥一直在庇护所没出去。许韵摇摇头，那倒不是，刚才出去了一趟，可惜没捡到什么好卡，都被人捷足先登了。话说海城有不少搜索队，你们没遇到？当然遇到了，只不过他们已经全变尸体了。许哥，你们手里有没有额外的卡片交易？你需要哪种？许韵随口问道。杨维英为2卖，我可以用同等级金卡或10张银卡交换。你稍等，我去问问其他人手里有没有。还有，我需要一些辅助类的精灵级卡片，我待会写份清单，麻烦你帮我找找。没问题。许韵离开后，我回到空地扎营。让我没想到的是，这场打猎最终缴获的卡片数量竟高达2470张，光是金卡就有10多张，银卡60多张。将红卡以下卡片交给柳如烟，让她帮忙分类后，我又花了1个小时从几百张银卡中找到了60张天赋类卡片，分别交给了小队成员。护士胡春丽曾是市医院护士，我给她准备的卡片是远程治疗、快速手术、体力恢复、灵巧双手、快枪手。大学生林默，我给他准备的卡片是驾驶技术、体力恢复。李雷和韩梅这对小情侣，我为他们准备的分别是一套近战天赋迟钝者和远程的神射手功。无法无天兄弟，我给他们准备了哨兵和拾荒者天赋，前者拥有强化视力、强化听力、强化嗅觉、强化体力，后者拥有洞察、观察入微、幸运、心灵手巧。秦朗，我也想进步。柳如烟眼巴巴瞅着我，我不会忘了你，早准备好了。我拿出3张金卡递给柳如烟，本来柳如烟还挺开心，可当她看到这3张金卡的描述后，差点没哭出来。温暖光环，持续消耗体力，提高周围温度；寒冷光环，持续消耗体力，降低周围温度；净化光环，持续消耗体力，净化周围空气。柳如烟非常无语，这都什么跟什么呀？空调加空气净化器，你玩我呢？我知道你很想问这3种光环有什么用，我的回答是未雨绸缪，很快你就会知道答案。一句话就把柳如烟的嘴给堵了个严严实实。随后我又掏出2张金卡交给了老李，2张金卡分别是街斗爱好者和狂热，前者提升近战攻击力，后者是技能，可以提升爆发力。傍晚，许韵带着黄老二几个人来找我，告知了一个令我失望的消息，他们问遍了庇护所的人，也没找到自己所需的杨维英为2卖。对于这个结果我虽失望，但也不是不能接受。本来练气师这条途径走的就是养成系，并不着急，早一天晚一天无所谓，既然没有就算了。随后便与许韵道别，许哥，我准备离开了。许韵怔了怔，离开？你们打算去哪？到处逛逛吧，反正短时间不会离开海城。
如果许哥你找到了冯小妮，记得告诉我一声，我定有重谢。许韵笑道：这你放心，一定会的。只是这天已经黑了，晚上血尸又多，万一遇到夜魔，很危险啊。许韵很想把我一行人留下来。老李大咧咧道：这你就不用操心了，小小夜魔来多少我杀多少。黄老二嗤笑一声：操，别吹牛逼了行吗？夜魔那玩意速度快，皮又厚，整个庇护所能单挑夜魔的只有我们老大，你能挑过那玩意？我怎么不信呢？哎，老李有些生气。老二闭嘴！许韵喝止住黄老二，朝我拱了拱手。既然你去意已决，我就不强留了。无论找到人还是找到卡，我都会联系你。谢了，告辞。随即我们离开了医院庇护所。黄老二不爽道：老大，你就这么放他们走了？这群人身上肯定有很多卡。许韵瞪了黄老二一眼，他们就是有再多卡，跟我们有什么关系？你难道还想抢他们的？黄老二一脸无所谓，抢就抢了，那又怎么样？难道还怕他们报警抓我不成？老大，你这人什么都好，就是太优柔寡断了。现在是末世，弱肉强食。许韵摇摇头，就算是末世也不能胡来，你别胡思乱想了，收拾收拾，准备出发狩猎。庇护所的资源不多了。黄老二叹了口气，哎，好吧，我知道了。待许韵走远，身边两名男子道：二哥，我说句实话，你别不爱听。许老大是个好人不假，可他真不适合当老大。刚才走的那几个摆明了是大肥羊，他这都不在，这么优柔寡断的人怎么能当好庇护所领袖？黄老二斜了他们一眼，那依你们呢？我白天趁他们不在的时候往卡车上放了跟踪器，干还是不干？我们听二哥你的。一大一小两辆车在城市中穿行，沿途我们遇到了3支夜晚出来搜寻资源的车队，但都是彼此看了对方一眼就离开了。敢在夜晚出来找资源杀怪的队伍，没有弱者，更没有傻子。在不清楚对方人员配置和实力的情况下贸然出手，很容易把自己玩死。我倒是对自己的实力有信心，但为了些卡片胡乱杀人，这种没底线的事我干不出来。除非对方先动手。一直到凌晨2点多，晚上的搜索才告一段落。我示意林默把车开到市中心的 KFC 门口，今晚暂时在这扎营，守夜的活就交给大吴你了。我笑着给无法扔了瓶啤酒过去，无法接住，哈哈一笑，放心老大，包在我身上。无法拎着啤酒笑嘻嘻招呼弟弟上楼执勤，都早点休息吧，明天还得狩猎。我钻进房车，闭目养神，不一会柳如烟上来了，朝睡着的我扮了个鬼脸，随后钻进被窝。凌晨3点，2辆皮卡缓缓来到市中心。黄老二放下军用望远镜，看样子是都睡着了。兄弟们，准备动手，手脚都干净利索点。二哥，那他们队伍里的娘们呢？面容猥琐的男子道：那个柳如烟老子要上头一遭，其他我不管。黄老二连声坏笑，走。黄老二抄起步枪，带着几名全副武装的小弟嚣张地走向 KFC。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在车辆驶入街道的那一刻，无法就通过对讲机把消息告诉我。彼时的我皱着眉头盯着这群不速之客，以我前世对许韵的了解，许韵不是那种会杀人越货的人。换句话说，这群人应该是擅自行动，先下手为强。老李扬了扬血纹枪，不急，问清楚再动手。一群蝼蚁罢了。我嗤笑一声，老李，去跟他们谈谈，看他们到底想干嘛。50米范围内，我保你不会死。我给老李加了个子弹抗性光环。得嘞。老李大摇大摆走出掩体，独自一人面对黄老二的团队。深更半夜，全副武装，你们想干什么？黄老二有些惊讶，想不到自己的行动竟被发现了。黄老二阴笑道：明知故问，我们这么多人，这么多枪，你说我们是来干什么的？卧槽，可以啊，连装都不装一下。老李笑道：那就来吧。黄老二舔了舔嘴唇，你小子不是号称能单挑夜魔吗？让我看看你的速度有没有子弹快。黄老二扣下扳机，子弹如雨，叮叮当当打在老李身上，可无一例外不是被弹开。黄老二大为震撼，这什么情况？子弹怎么对他没效果？操，还是有点疼的呀！老李龇牙咧嘴，老子站着让你们打，你们都打不死，就这点能耐还学人杀人越货？老李哈哈大笑。现在轮到我了。老李抄起血纹枪，朴实无华的朝前一掷，是恐怖的破空声骤然响起。黄老二根本反应不过来，只觉眼前一花，似乎有什么东西过去了。等他回过神，扭头去看，只见自己的好哥们咸湿强胸口被什么东西贯穿出一个拳头大小的窟窿，咸湿强吐出一大口鲜血，一头栽倒在地。开枪！黄老二大惊失色，尖叫着扣动扳机，10几柄枪同时激发，纵然有子弹抗性光环，老李也抵挡不住，身体不断飙出血花，但下一秒，他的身体就被一团绿色光芒笼罩，那些伤口神奇的复原了。这是远程治疗，来自 KFC 店内的胡春丽。你是人还是妖怪啊？黄老二是真的害怕，浑身颤抖。眼前这家伙，难道才是这支团队最强战力存在？对，一定是这样。那个20岁的毛头小子，只是他抛出来的烟雾弹。可下一秒，老李的话让他彻底绝望。我老大的战斗力比我强10倍都不止，就你们这群小卡拉米，也敢朝爷递爪子？给爷去死！老李，废了他们就行，先别杀，这些人留着有用。我远远地提醒了一句，明白。医院庇护所，忙碌了一天的许韵正坐在椅子上闭目养神，这时摆在桌上的手机突然响了。许韵一脸诧异的接听，小秦哥，这么晚了有什么事吗？黄老二带人偷袭我，是你的意思吗？手机那头传来我冰冷的声音。什么？许韵蹭地站起来。KFC 临时营地，我挂断通讯，示意众人去休息，后半夜由我亲自值班。你是不是想敲许韵一笔？他的人偷袭我，我肯定要让他放点血。我甩了支香烟给老李抱怨道，我是让你废了他们，可没让你把他们的手脚都砸碎了。你听听外面这鬼哭狼嚎的，谁睡得着？老李翻了个白眼，行，那下次你来。转眼天已是蒙蒙亮，一支车队来到 KFC 临时营地门前。许韵来到门口，我向许韵质问道，许哥，你得给我个解释，这到底是几个意思？许韵示意众人放下枪。黄老二擅自行动，虽然与我无关，但我也有一定责任，是我御下无方，我向你道歉。我把手一摊，道歉我接受，除此之外，你得给我补偿。许韵苦笑一声，庇护所资源不多了，这10张银卡是我目前能拿出来最好的东西了。老李眼睛一瞪，才10张银卡，你打发要饭的呢？我拦住
住老李，哎，别冲动。随后又对许运道，咱们就当交个朋友，卡我收下，人你带走了，我就当晚上的事没发生过。随后许运一行人匆匆离去。老李嫌弃道，真够穷的，那么大一个庇护所，才给这么点玩意。我一脸坏笑，你之前经营庇护所能拿出10张银卡不？老李吃瘪尴尬的挠了挠头发，你看你总往人肺管子上插刀，忒不地道。另一边车内，许运脸色阴沉，我警告过你们好几次，不要招惹晴朗他们，你为什么不听？现在好了，全军覆没，告诉我昨晚究竟发生了什么事？都怪我错估了他们的实力，昨晚只有姓李的一个人出手。黄老二跟许运讲述了昨晚的遭遇。听完事情经过，许运倒吸了一口凉气，脑海里只有一个想法：晴朗团队的强大远超想象，只能做盟友，绝不能敌对。黄老二突然疑惑地问道：“老大，这不是回庇护所的路吧？”许运淡淡道：“你们10几个人手脚都被砸碎了，活着也是折磨，倒不如死了，一了百了。”黄老二惊呼：“老大，你要杀我？不要，不要啊！我对你可是忠心耿耿啊！真要是忠心耿耿，就不会瞒着我去干这种事了。安心去吧。”许运叹息着伸出手，凭空生出无数藤蔓，将黄老二死死缠绕住，顷刻间将他吸成一具干尸。丁原轻声道：“黄二他们一死，我们又损失了很多战斗人员，实在不行的话，只能采取 B 计划。”许运无奈道：“我当初真应该听你的，只恨自己下不去手，我太优柔寡断了。”丁原嫣然一笑：“不许你这么说，我喜欢的从来都是这样善良又正直的人。好了，停车吧，我去把后面那些人处理掉。”3天后，血纹枪化作一道流光贯穿夜魔身体，附近几十只血尸发了疯一般朝人类冲杀过去，迎接他们的是如雨般的箭矢。这只由3头夜魔、60余只血尸组成的小型尸群，顷刻间被人类小队屠戮殆尽。从始至终，我只是坐在房车顶上观战。随着一场接一场遭遇战，老李、柳如烟等人配合得越来越默契，只要尸群数量不超过100，自己都可以安心的当甩手掌柜。卧槽，不容易啊！我们杀了近20头夜魔了吧？第一次爆出彩卡，老李的欢呼让我不禁侧过头询问：“什么彩卡？”老李有些迷茫：“交易终端机，这什么玩意？”我怔了怔，交易终端机，旋即笑了起来，竟然爆出这玩意了。老李将卡片远远掷给我，有啥用？我接住卡片解释道：“简单来说，这是一种可以进行远程交易的机器，主要功能是与其他同样拥有交易终端机的人进行卡片交易，也可以把不用的卡片兑换成生存点，购买交易终端机里自带的卡片。”我招呼众人上车，撕开卡片扔进房车专门用来放置交易终端的凹角里。随着一道金光闪过，一台半人高的机器出现，看看终端里有什么卡片卖。我娴熟地操作着交易终端，很快弹出一个购买界面，下方有5小时41分35秒刷新倒计时。生存点是什么？柳如烟这个好奇宝宝凑到我身边，身上香喷喷的，我忍不住嗅了嗅，回答道：“生存点数就是卡片的数字化，绿卡1点，蓝卡10点，红卡100点，银卡1000点，金卡1万点。彩卡是比较特殊的卡片，所以无法进行回收。”老李惊呼：“卧槽，这里竟然有卖点蛮人天赋，竟然要3万生存点，他怎么不去抢？”交易终端主要用来跟人平等交易，就算溢价也不会太高。购买终端每24小时刷新的卡片99%都是亏本。目前来说这玩意有点鸡肋。此时我看了眼时间，已经凌晨5点了，便吩咐众人去休息。怎么回事？那是，快叫老大！房车外面忽然传来老李等人的惊呼声，我连忙冲出来，出什么事了？老李抬手一指天空，你看。我抬眼望去，那张给地球带来毁灭性灾难的怪脸正在崩溃，化作无数碎片坠入地面。胡春丽捂住嘴喜极而泣，怪脸崩溃了，这是不是代表着末世要结束？吴家兄弟和林默也同样表现出了兴奋，只有柳如烟悄悄打量我的表情。事情显然没有那么简单，我喃喃自语道：“第2阶段这么快就来了呀？”老李看了过来，第2阶段啥意思？我面无表情的转身道：“生存难度增加了。”不久后，爆炸声此起彼伏，无数怪脸碎片宛如炮弹砸在地表上，将一栋接一栋的建筑摧毁。老李亲眼看到一家3口在逃命过程中被一只怪狗咬死，那是什么怪物？血狗！我抬起森林狼狙击枪，一枪轰碎了血狗的脑袋。附近许多血狗听到枪声，都朝小房车这边靠拢过来。跟他们一同出现的还有一种以前没见过的怪物——一阶血尸。我一边解释，手里的火也没有一点落下，将血狗和强化血尸统统打爆。在绝对力量面前，这些新怪物依旧对众人不构成威胁。很快，路面上的血狗和血尸就被清理干净了。混乱诡异又恐怖的场景持续了整整3个多小时。随着鹅毛大雪缓缓降下来，地面很快就覆盖了一层厚厚的积雪。老李一干人进入房车后，发现车内的气温意外的高。老李四下张望，百思不得其解。奇怪了，这车里有空调，我怎么没看见？当他靠近柳如烟后，发现它就像一个大型壁炉，正源源不断释放出强大的热量。老李一脸惊讶，柳如烟笑道：“秦朗一早料到会降温，提前让我学了温暖光环。温暖光环，不愧是老大，有先见之明。”老李狠狠地拍了一波马屁，我大笑起来。我这是瞎猫碰上死耗子，你也别高兴得太早。房车只有这么大，住不下这么多人，晚上你们还是得搬回到房子里去。诺，这些御寒的卡片你们拿着，缺什么少什么跟我拿。老李几个纷纷点头表示理解。你说这极端气候会持续多久？我耸了耸肩，我又不是神仙，哪里知道？实际上自己是知道的，这场雪会持续3个月左右，最后那半个月最低温度会达到-50度，许多人熬不过这极寒天气。此时屋外雪花飘飘，寒风凛冽，而在柳如烟温暖光环的加持下，附近一间被用来当庇护所的民宅内却温暖如春。这时我一直挂在腰间的手机突然响，是许运打来的。此时许运说话的声音有些颤抖：“小秦哥，你还在海城吗？”还在。
许哥有事吗？你那边有没有御寒卡片？这鬼天气实在太冷了，我这的御寒卡片远远不够。御寒卡片我手里确实有一些，但怎么也不够400人用，哪还有400人？我前天就离开医院庇护所，现在身边就30多号弟兄。许运3天前在解决掉黄老二一群人后，回到医院庇护所，把所有干部叫到一起开了个会，最终决定离开医院避难所。他们临走时留了一批物资卡给避难所，至于他们最后能不能生存下来，就看他们自己的造化了。这样啊，我懂了。可你也知道，物资卡难搞，你想要御寒物资，总得拿点什么来换吧？一张银卡换一套御寒卡，包括衣裤鞋袜，成交。你过来拿吧。我把地址告诉了许玉。老大，你把咱们地址告诉他们，难道不怕？林墨这个大学生有点缺乏安全感，怕个卵，借他们10个胆子，他们难道敢抢？老李冷冷哼道。我对林墨挥了挥手，别担心，这不是有我吗？半个小时后，几辆皮卡和厢式货车顶风冒雪的来到街边，许运让其余人在外面等，只带着丁元走进房间。一进屋就愣了，这特么是来到天堂了吗？屋里竟然这么暖和。我笑眯眯的招呼二人，许哥、丁小姐要不要一起吃点？还有不少菜呢。许运咽了口唾沫，谢谢，吃就不用了，外面我的兄弟们还在受冻。先换卡吧，我需要10套。没问题。我当下掏出200多张由绿蓝红3色卡组成的御寒套装递了过去。许运虽然肉疼自己的10张银卡，但也没办法，只能咬着牙跟秦朗换了。与秦朗的庇护所相隔一条街道有一间超市，许运决定暂时在此处落脚。这场雪不知道要下多久，待会我跟丁元带几个兄弟去打猎，你们把这修补一下，千万别让冷气灌进来。许运不是傻子，深知越是环境恶劣，越是要出门搜刮物资，否则就算不被冻死也得饿死。队伍里的眼镜男突然开口道：“老大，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讲，他们只有9个人，我们有30多人，直接抢他们不就完事了？”我同意，干他娘的！此言一出，立刻得到队伍里其他人的附议。许运面无表情道：“3天前黄老二也跟你们是一样的想法，结果被人家一个人团灭，动手的只是秦朗团队里的一员。秦朗本人有多强，我们谁也不知道。你们换位思考一下，他敢毫不设防的把位置告诉我们，是不是从侧面说明人家根本不怕抢掠？或许他巴不得我们先动手，这样就可以名正言顺的把我们灭了。”丁元轻声细语道：“隔壁那9个人没有一个是善茬，你们还是趁早打消那些不切实际的想法。”有句话丁元没说，他的天赋对于危险有着很强的感知。刚才近距离接触，秦朗给他的感觉只有4个字评语：无法战胜。另一边，我决定外出狩猎。老李想跟自己一起去，被我果断拒绝了。老李是团队里唯2的高级战斗力，必须负责守卫庇护所。至于柳如烟，她身上的温暖光环技能在露天环境下使用起来效果会大打折扣，而其他辅助光环对于现在的我来说没有特别大的价值，便索性留柳如烟跟老李他们待在一起。我不会走远，就在附近，有事随时给我打电话。我叮嘱了柳如烟和老李几句，紧了紧身上的衣服走了出去。我刚绕到街角，就看到从商店里出来的许运、丁元，看样子是跟自己一样准备出去狩猎。小秦哥，谢谢你的御寒套装。许运笑着招了招手。我骑着鬼火来到许运跟前，满脸笑容。许哥这是要去狩猎？是啊，物资缺得要命，再不搞死点怪物，我这团队不被冻死也得被饿死。许运打量一眼我的鬼火，呼道：“小秦哥，要不要跟咱们一起行动？”我拍了拍挂在鬼火上的狙击枪，行啊，我擅长远程狙击，可以给你们提供远程火力增援。许运哈哈一笑，那真是太好了，正好弥补了我们缺少远程攻击手的短板。事不宜迟，咱们出发吧。许运掏出一张金卡，撕开后往街上一扔，一辆雪地战车出现。在接下来的半个小时里，众人经历了数场小规模战斗，由于数量不是很多，许运、丁元和我都没有出手的机会。许运笑着打去，我算是看出来了，小秦哥你是在等大的，红卡已经不放在眼里了。许哥你只说对了一半，红卡对我的吸引力确实不大，最重要的是我用的是狙击枪，声音很大，我担心会吸引太多怪物。秦朗话一出，仿佛给许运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许运拍头骂道：“我可真蠢，怎么把这么简单的事都给整忘了？还浪费什么油啊？直接制造点声响把怪物引过来杀不就行了？咱们弹药充足，近战有我和丁元，远程有小秦哥这个神枪手，遇到狮群也不怕。”我笑而不语，心说你可算开窍了。将雪地战车开到一间商场门口，1分钟后，5人小队中的一员脸色突然变得凝重起来。头来了，数量很多，他们正在朝我们这边聚拢。许运端起步枪来到战车车底，做好战斗准备。我此时也将森林狼狙击枪掏了出来。嗷呜！左右两侧的视野镜头都出现几十上百只血狗，跟在他们后面的是一大群异阶血尸。许运一咧嘴，好像有点多，不过越多杀起来才越爽。今晚准备加餐。末世后，我最喜欢听的2个字就是加餐。嘿嘿，我已经迫不及待了，将这一幕看在眼里。我暗暗点头，不愧是前世海城最大社区领袖，就是不知道他到底是强化了什么技能，能让队员在面对尸潮时如此安心。说话的功夫，狮群已经进入了射场，众人立刻开火，子弹瓢泼般将成群的血狗血尸扫倒，耳中全是怪物临死前的惨嚎。不过狮群数量很多，很快就有血狗和血尸冲到了战车附近。去死！许运右拳用力一握，雪地里凭空生长出10几根带刺藤蔓，他们在许运的操控下，或缠绕或拍击着那些靠近过来的血狗和血尸。触碰到藤蔓的血狗血尸无一例外都被秒杀。这是我的技能杀人藤蔓。许运微笑着向我解释道：“德鲁伊途径技能。”我点点头，这玩意的群攻效果相当牛逼，在末世初期绝对是T0的存在。有了杀人藤蔓守在战车前，安全感爆棚，众人杀得更起劲了。很快狮群就被消灭了一大半。哈哈，今晚想不加餐都难了。哈哈哈哈，太
太他妈爽了吧！五人小队中的年轻人大笑着，突然他脸色一变，低头看向自己的胸口，一只爪子贯穿了他的脊骨，从胸前刺了出来。什么鬼东西？这是什么？众人皆是大吃一惊，映入眼帘的是一头形状酷似蜘蛛的巨型生物。我一眼就认出了这生物，前世人们给它命名为百鱼，是一种无论速度还是杀伤力都比夜魔高一档次的生物。最可怕的是，这种生物有狩猎本能，会通过狩猎怪物来提升自己的阶位。眼前这只百足是被血腥味给吸引过来的，锋利的螯肢将男子撕成两截，随后挥动螯肢朝几人刺了过来。我收起狙击枪的同时，从空间指环中取出黑刀，灵弓一指，袭向自己的螯肢就被斩断。五人小队中的另外2人由于躲闪不及被刺杀，剩下2人惊呼着朝百足怪射击。可惜步枪的威力用来对付血狗血尸还行，对上百足怪这种精英生物收效甚微。老大救！哇！距离我最近的男人被螯肢削掉了，另一人被拍飞，跌入尸群中，一群血狗狂吠着扑过去，顷刻间将他咬成碎片。该死！许运勃然大怒，分出一半的藤蔓攻击百足，可那百足怪的螯肢非常锋利，几下就将藤蔓全部斩断。你们对付尸群，这东西归我。我抬手就是一记制胜斩。百足似乎察觉到这招的威力，不敢硬碰，朝一侧躲去。可惜的是速度慢了半拍，下一秒他的半个身子湮灭在恐怖的光芒中。好强，真恐怖啊！许运和丁原双双倒抽一口凉气。我一招得手，身体丝毫也不停留，追上重伤的百足，又打了一发制胜斩，砍在那巨大的百足身上，彻底结束了他的生命。以自己目前的身体状态，短时间内可使用3次制胜斩，足以斩杀99.99%的强大个体。一彩一赢，运气不错。我果断将2张卡片收起，回到冰雪战车上。5人小队已经团灭，此时车上只剩我和许运、丁原3人。由于缺少火力压制，仅靠许运的藤蔓根本清理不掉那么多血尸血狗，眼看着藤蔓就要被扯烂。这时丁原口中发出一声低吼，短短2分钟，御姐丁原变成了一尊半龙人。他跳进尸群，凭借着坚硬鳞片和利爪，硬生生杀出一条血路。变身系天赋，近战能力丝毫也不比老李弱。我随即取出步枪协助丁原绞杀尸群。接下来的战斗几乎没有悬念，几百头怪物在自己3人的配合下，不到20分钟被屠戮殆尽。重新恢复成人形的丁原大喘着气，许运赶过来急切地询问道：“丁原，你没事吧？”后者疲惫地摇了摇头，眼神中充满幸福。趁着2人休息恢复体力的功夫，我开始打扫战场，将一张张卡片收入囊中。可惜的是，大多都是绿蓝卡片，红卡数量很少，偶尔能见到银卡。我休息好了，咱们也去捡卡吧。丁原脸色铁青，长时间变身严重透支了他的体力。你在这歇着，我去就行了。许运下车开始寻找尸体中的卡片，我对着许运道：“剩下的都留给你，我的那份已经够了。这场仗自己弄到1张彩卡，已经是血赚了，没必要再去跟许运抢那些绿蓝卡，这样会显得自己很没有格局。”在许运打扫战场的时候，突然出现10几道身影，他们都是幸存者，10几人跪成一片，远远的哀求着：“能不能给我们点吃的？求求你了，我们已经好久没吃过东西了，我家里还有孩子。”许运叹了口气，从怀里摸出一小摞绿蓝卡丢了过去：“起来吧，我给你们就是了，谢谢谢谢。”10几人用力磕头。丁原看着窗外景象，眼神中满是爱慕，他一直都是这么温柔。我默默点燃香烟抽了起来。许运算是末世环境下善良阵容的代表性人物。3人回到街区已是傍晚。小秦哥，我想再跟你换点物资，我弄到了一张你正好需要的卡。许运忽然开口，他将一张金卡递给我，我一看那金卡正是自己需要的阳维英维2脉。你想换什么物资？药品、食物，还有御寒的装备？我点点头，可以，待会你来庇护所拿吧，我先回去准备一下。谢了。许运将卡片递给我，搀着丁原进入商店庇护所，我则骑上鬼火回邻居庇护所。可算是回来了，好家伙，你这一出门就4个小时，伤着没？老李嚷嚷着。我笑了，我没受伤。老许那边折了5个人。我把下午的经历跟众人讲一遍。期间许运过来拿物资，我很大方的给了他2张银卡电池，还有好几套御寒装备。许运美滋滋的拿着卡片走了，并相约在外出狩猎的话叫他们一起，我自然是欣然答应下来。无论许运还是丁原，他们的战斗力都相当出色，是非常合适的盟友。如果有可能，把他们收编是最好的。当然这个问题我只是在心里想想，一时半会还找不到收编2人的契机。房车内温暖如春，我取出卡片进行学习。随着8脉顺利开启，御气术和灵池成功习得，我明显感觉自己的身体整体素质有了质的提升。对了，之前那张彩卡是什么？我从空间指环里摸出从百足怪身上搜刮出来的彩卡，看着彩卡上的解释，我的眼中闪过一缕难掩的兴奋。接下来的整整1个星期，大雪丝毫没有停歇的迹象，而气温也来到了恐怖的零下20度。在此期间，我和许运的团队一共进行了2次组队狩猎。这天上午，我正在温暖的房车里呼呼大睡，床头的手机响了，毫不意外又是许运约自己去狩猎。我刚要答应，就听到外面许运的喊声：“小秦哥，太阳晒屁股了，该活动活动了。”我一脸无奈，等我几分钟，我先刷牙洗脸。柳如烟眼巴巴道：“这次你们3个去啊，带我一个呗。外面冰天雪地，你出去遭那罪干嘛？待在庇护所太无聊了，你看我都吃胖了。”柳如烟无奈道：“哎，家人们谁懂啊？末世降临，他愣是吃胖了15斤，脸都圆了。”我哈哈大笑。俗话说得好，女人不过百，不是平胸就是矮，胖点有什么不好？你们也就是嘴上这么说，真变成大胖子你就该嫌弃了。带我一个呗，我保证不拖后腿。我想了想便答应下来。既然你那么想去，那好吧。许运看着柳如烟笑眯眯的道：“这次柳小姐跟咱们一起去啊？”“是啊，她嫌在房车里待着太无聊。”“许大哥，丁原姐。”柳如烟乖巧的打招呼后，便和丁原说起了悄悄话。这边秦朗展开海城地图，许运指了指地图，城北基本没什么物资了，咱们这次往城西开，你觉得怎么样？我点点头，没问题，我无所谓。在去之前，可能要浪费点时间，我想先去小区一趟。可以，我知道这段时间许运隔3
三差五都会给之前遭遇尸群的小区幸存者送物资，开着雪地战车不一会就来到小区。我和柳如烟在车边等着，许韵带着丁原很快就皱着眉头出来。我看了过去，怎么了？许韵眉头紧锁，没人也没尸体，他们都离开了。如果现场没有战斗痕迹，那大概率是被别的庇护所接走了。许韵点点头，应该是。海城还是有几个庇护所。一晃到了中午，小有收获的4人在路上遇到了3辆雪地车，从车上下来7、8个全副武装的人，其中1人用步枪瞄准了4人，喝道：“你们干什么的？踩过界了，知道吗？”许韵解释道：“我们没有敌意，只是路过。”车队老大身后1人惊呼起来：“如烟，是柳如烟吗？”柳如烟愣了一下：“啊，你是冯哥？”冯玉树激动道：“如烟，你怎么在海城啊？”原来这个冯玉树是柳如烟的经纪人兼助理。老大示意众人把枪收起来，原来是一家人。你们既然是老冯的朋友，那就是我们的朋友。这冰天雪地的，外面怪物那么多，跟我们一起回庇护所吧。许韵朝我这边看了看，询问自己的意见，得到我首肯后笑道：“好啊。”冯玉树脸上是掩饰不住的喜悦，想不到你也在海城，见到你真是太好了。对了，如烟，你还没介绍一下呢。这3位是柳如烟赶忙进行介绍，这是秦朗，这是许韵，许大哥，丁原，丁姐姐。冯玉树笑容有些古怪，你们好。前往庇护所的过程中，车队的头领赵刚通过窃听器听完柳如烟的遭遇后，悠悠地说道：“看来这小妞确实是运气好，没吃什么苦，只可惜遇到咱们，好运要结束了，便宜冯玉树这小子了。希望轮到咱们的时候，这小妞还没被玩坏，你怎么老盯着那小明星？我觉得丁原更有味道了。嘿嘿嘿嘿，感恩真神。”半小时后，车队回到庇护所，许韵笑道：“步行街竟然改成庇护所，你们一直住在这？”冯玉树点点头：“对啊，末世降临没几天，我们就在这住下了，一直住到今天。你刚才说你们庇护所200多人，怎么维持日常消耗？”冯玉树笑道：“当然是外出狩猎啊，我们有5支狩猎队呢，弄些资源不难。”许韵没有继续往下问，只是默默地跟丁原交换了一个眼神，彼此心有灵犀，都觉得冯玉树话里水分很大。5支狩猎队出门一趟能狩猎多少卡片，他会不知道。至于我始终一言不发，闭目养神。门卫面无表情地拦住4人，我们这有规矩，新人进入庇护所得先搜身，武器也得暂时上缴。冯玉树赶忙说道：“他们是我末世前的朋友，给个面子，搜身就免了吧。”门卫脸色柔和了一些。末世前的朋友，那行，不过武器必须上缴。许韵和丁原很配合地将步枪交了出去，而我和柳如烟的武器都在空间指环里，始终是2手空空的状态，脚无可缴。可以了，进去吧。冯玉树眼神兴奋地在前面带路，走，先带你们见老大。很快我们来到一座教堂内，冯玉树朝着一名光头男子的头，这几位是我末世前的朋友，我们在狩猎时找到他们的。光头男微笑着打量4人，心中的激动溢于言表。柳如烟和丁原都拥有顶级容貌，庇护所已经很久没有来过如此高质量的女性了。你们好，我叫唐敖，是真神信徒，暂时管理庇护所，欢迎你们来到真神庇护所，真神一定会庇佑你们。唐敖十指紧扣，闭上双眼，虔诚道：“伟大的真神，感谢您，循着您的圣光，我们找回了4名失散的兄弟姐妹。”冯玉树虔诚地喊了一嗓子：“感恩真神。”唐敖摆摆手：“好了，你带他们先去休息吧，我们快到用圣餐的时间了。”几人退了出去。冯哥，真神是什么？我记得你是无神论者呀。柳如烟浑身不得劲。冯玉树解释道：“要不是有真神保护我们，我们哪能活到现在？你千万别小看头儿，他神力无边，曾以一己之力灭掉了几百只血尸，这么厉害。”柳如烟表达了震惊，秦朗3人则一脸平淡。冯玉树带他们到休息的地方，你们先休息一下，别乱走，待会吃圣餐了我叫你们。冯玉树说完就扭头出去了。许韵看向丁原：“你觉得姓唐的那个神棍实力怎么样？刚才距离有点远，我感觉不到，但再怎么样也不可能比小秦哥强。”我摇摇头：“那也未必。末世后人们需要精神寄托，所以各种宗教团体会崛起，这点我可以理解。但这个庇护所给我的感觉明显不正常，尤其那个神棍看你们2个的眼神，就跟要把你们生吞活剥了似的。”柳如烟一脸疑惑：“有吗？”丁原眯了眯眸子：“他们最好不要有什么非分之想，否则……”柳如烟四下张望，突然发现一只脏兮兮的洋娃娃玩具，这里有只洋娃娃。许韵眉头一皱：“给我看看。”柳如烟将洋娃娃递过去，许韵仔细看了看洋娃娃，瞳孔骤然缩紧。丁原低声道：“这个娃娃不是你上次给小怪带的吗？这补丁还是我亲手打上的。”我好奇道：“谁是小怪？”许韵向我解释：“小怪是个小女孩，也是小区几十名幸存者之一。她隔3差5去给小区送物资，久而久之就认识了小区的人。这个洋娃娃是许韵送给小怪的玩具。”我指了指洋娃娃，这么说，小区的人是被庇护所给接走的，他们现在就在庇护所。但小女孩通常不会丢弃自己的玩具。许韵眼神凶芒毕露，她想出去，却发现门被人从外面锁住。随后勃然大怒，为什么锁呀？开门，连砸了10几下，门外传来稀里哗啦开门的声音。门打开后，冰冷的枪口死死抵在许韵脑门上。此时的赵刚满脸狰狞：“你他妈是不是想死啊？信不信老子现在就弄死你？”许韵满眼怒火：“我们是囚犯吗？凭什么关着我们？”赵刚狞笑道：“傻鸟，是不是囚犯待会就知道，再惹事信不信老子毙了你？”许韵刚想翻脸，我道：“老许，别冲动。”许韵皱眉举起手中的洋娃娃：“那孩子呢？”赵刚嗤笑：“老子怎么知道？”砰！大门关闭。许韵歉意对我道：“对不起，刚才是我冲动了。”我摆摆手表示无碍，在没搞清楚对方有多少人是什么能力之前，最好别贸然翻脸。咱们只有4个人，如烟还不是战斗人员，该忍的时候还是得忍。我很担心小乖。丁原劝道：“他们就算再怎么没人性，也不会把一个小孩怎么样的。你放心好了。”大概过了半个小时，赵刚带着5名全副武装的男子重新把门打开。
发圣餐了，走。柳如烟忍不住问道：“冯哥呢？”赵刚看了他一眼，却什么也没说。四人被枪押解着前往餐厅，沿途他们看到很多跟他们遭受了一样待遇的男男女女，每个人脸上都写满了恐惧。圣餐不是应该是一种食物吗？他们怎么怕成这样？几人百思不得其解。很快100余人来到餐厅，唐敖在几名荷枪实弹的男子拱卫下张开双臂：“姐妹们，兄弟们，圣餐已赐下，请自由入座。”在众人面前摆放着近100个罩住的餐盘，赵刚狠狠拿枪口对了我妖眼一下：“龙啊，愣着干什么？找位置坐下。”我眼中闪过一缕杀意，四人随意找了位置坐下。待所有人都落座后，唐敖虔诚的十指紧扣道：“感谢万能的真神赐下圣餐，究竟谁有幸得到您的召见？让我们拭目以待。”开餐。随着唐敖大手一挥，周围的枪手都端起步枪，揭盖，圆形罩子揭开，露出了盘子中的食物，只有一份普通稀饭、2个馒头以及一小份用以佐餐的榨菜。我看了下，柳如烟3人的食物跟自己一模一样。突然，一名妇女惊呼起来：“不要，他才13岁，求求你放过我儿子吧！”骨瘦如柴的男子哭嚎着求饶：“大人，放了我吧，我不想死，我真的不想死啊！”突如其来的异变让我眉头微皱，我朝那边看去，立刻发现了端倪。原来并不是每个人盘子里都是稀饭馒头，有几个人的盘子是空的。我瞬间明白了，难怪这个庇护所的气氛会如此压抑，有食物的可以进食，没食物的会死。唐敖一脸虔诚道：“你们为什么要害怕？能被真神召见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事。”又一名男子站起来反驳：“你别胡说八道了，什么狗屁被真神召见？那些被召见的人，没有一个能活着回来。”人群中忽然有人高呼起来：“兄弟们，一起上，杀了他，不然迟早轮到咱们！”10几名男子握着匕首，同时扑向唐敖。唐敖轻叹一声：“背弃真神者，圣光会惩罚你们的。”男子狰狞地将匕首刺入唐敖身体：“死胖子，去死吧！”可下一秒，唐敖身上那件长袍突然绽放出光芒，将男子弹飞了出去。所有人都傻眼了。愚昧，我可是神明的使者！唐敖垂下双臂，命令道：“这些叛徒，格杀勿论，他们没有资格觐见真神。”数名枪手同时开火，瞬间就将10几名叛民射杀。感恩真神，你们可以享用圣餐了。随后，唐敖看向几名不幸被真神选中的男女：“至于你们，跟我来吧，我带你们去觐见真神。”说完，唐敖缓缓离开。许韵不确定地问：“他那件金色长袍是彩卡的？”我问了声，我已经认出金色长袍是什么了。彩卡即防具圣光长袍，拥有被动触发的圣光屏障，效果跟防护手环差不多，唯一的区别是防护手环消耗的是银卡电池，圣光长袍消耗的是圣元。许韵轻声道：“现在怎么办？”我坐了下去，这么多人盯着，除了忍还能怎么办？如果自己只是一个人，大可以放手一搏，拥有子弹抗性光环和防护手环，我压根不惧那些枪手。现在的问题是，身边多了3个累赘，一旦动起手，我能保证自己和柳如烟安然无恙，其余2人可就不好说了。我笑眯眯道：“我现在有点好奇，真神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如烟，你这位冯哥可是挖了个好大的火坑让你跳啊！柳如烟脸色难看，以前他不是这样的人，亏我那么信他。圣餐时间很快结束，众人被陆陆续续押回房间。冯玉树突然满脸笑容的出现：“如烟！”柳如烟尖叫道：“冯玉树，我把你当亲大哥，你竟然出卖我！你明知道这里危险，为什么还要带我们过来？”冯玉树一摊手委屈道：“如烟，你冤枉我了，我没出卖你。当时那种情况，如果你不跟我过来，你和你的朋友们肯定会被处死。我是在帮你们。”柳如烟狠狠呸了一口。现在无论冯玉树说什么，他都不会再相信。冯玉树满脸真诚道：“我刚才跟头儿聊了很久，他看在我的面子上，打算给你们一个侍奉他的机会。只要你们答应，不仅以后都不用吃圣餐，还能跟我还有其他人一样拥有在庇护所自由行动的权利。”许玉眯了眯眸子：“侍奉他？你指哪种侍奉？”冯玉树笑了：“大家都是成年人，我就不拐弯抹角了。女人能够侍奉头的，自然只有肉体。只要你们2位使出浑身解数让头满意，他自然会保护你们。”柳如烟勃然大怒，一巴掌扇在冯玉树脸上：“冯玉树，你不要脸！”冯玉树的脸很快红肿起来，可他摸着滚烫酸疼的脸，有些陶醉道：“如烟，不瞒你说，我喜欢你很久了，我做梦都想被你打，你再打我几下吧，算我求你了。”柳如烟气得俏脸煞白，原来这么变态，举手准备打的时候被我拦下。对付这种变态，你打他等于是奖励他。冯玉树没有得到奖励，明显有些失望，他摊开手道：“加入我们吧，只有真神能保护我们在末世活下去。”丁原环抱双臂：“我们要是拒绝呢？”冯玉树满脸认真：“我想不到你们拒绝的理由，这里有吃有住，还有完美的庇护所和真神庇佑，怎么看也比你们在城市里流浪要来得好。别忘了，现在是末世，文明社会给我们的枷锁早就应该丢掉了。来，加入我们，让我为你们打开新世界的大门。”我淡淡开口：“我们拒绝。”冯玉树摇摇头：“可怜，可悲，可叹，可惜，你们还没搞清楚状况，这不是说你们拒绝就能拒绝的。你们既然冥顽不灵，那我们只能用强了，带走。”冯玉树话音落下，身边5名男子立刻端起步枪。我一摆手：“等等。”冯玉树嘴角一扬：“怕了，我想当面跟唐敖，真神信徒大人说几句话。”冯玉树嘿嘿坏笑：“我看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吧。”这时赵刚走进来催促道：“老冯，你磨叽什么呢？头都等急了，这就来。”冯玉树刚说完，许韵便得到了我的授意。下一秒，周围的地面凭空出现10几根带刺藤蔓，呼啸着朝冯玉树几人抽了下来。瞬间，以冯玉树为首的6人就化作死尸。赵刚大吃一惊，可还不等他命令开火，
一头半龙人从房间内冲出，直接将赵刚撕成碎片。其余几名枪手被吓得转身就跑。然而杀心已起的许运并不给他们机会，藤蔓飞快卷过去，将他们牢牢地束缚住。许运质问道：“说上一批住这个房间的人呢？是不是有个小女孩？”其中一人惨叫道：“我说，别杀我！他们是昨天被带来的，头带他们去觐见真神，然后就再没回来过。”许运心顿时一沉，一天一宿了，看样子小乖已经凶多吉少了。你们总说觐见真神，真神到底是什么？他在哪？快说，不说我勒死你！在教堂，我们没见过真神，除了头，别人都没见过真神长什么样。我把知道的都说了，大哥，放了我吧！许运拳头猛地一握，做梦，藤蔓消失的瞬间，尸体纷纷坠下。我问道：“外面还有30多名枪手，你们2个能摆平吗？”许运道：“小秦哥，你多少有点小看我们，区步枪根本破不了圆圆的防，我稍微苟着点就是了。我一直在担心你俩，早知道你们防御能力也这么强，之前发圣餐的时候就应该出手了。走了，事不宜迟，我和如烟去教堂，你俩把外面的枪手清理干净后到教堂找我会合。”好，我抬手给柳如烟加了个子弹防护光环，拔出黑刀斩惊走了出去。许运和半龙人紧随其后。有怪物！龙门外正在执勤的枪手们发现4人踪迹，都纷纷看了过来，然后就被半龙人吓了一跳。他们只是配备了步枪的普通人，压根没强化过天赋，怎么可能是丁原和许运的对手？这2人冲过去，宛如杀鸡屠狗。柳如烟啧啧称奇：“丁原姐，她的天赋好吓人，强度和颜值两者间总得有个取舍。”我朝教堂走去，附近一些枪手发现了2人，用力按下扳机，然后就看到子弹打到身上，无一例外不是被弹开。他不怕枪，他是妖怪。枪手被一支箭矢爆头，柳如烟冷静地从剑壶中取箭，接二连三展开射击，很快那些枪手就被杀了个精光。2人来到教堂内，唐敖眸光森然地看着不速之客，本以为老赵他们带回来4只羊羔，没想到是4个龙。这样也好，我已经很久没有正儿八经跟人动过手了。来，让我看看你们的实力，有没有资格当真神信徒？柳如烟远远射出一箭，你去死！眼看箭矢就要击中唐敖眉心，唐敖一抬手，轻描淡写地将箭抓住。你们不会天真的以为学了几个天赋可以为所欲为了吧？无知的人啊！我是真神信徒，是不死不灭的存在啊！我懒得跟他啰嗦，抬手就是一记至圣斩，刺眼光芒将唐敖笼罩，光芒转瞬即逝，唐敖完好无损地站在原地。有点东西，你比上一个我杀的彩卡天赋持有者强，这是传说技能吧？叫什么名字？我大脑飞快转动，奇怪，没有吸收伤害，也没有弹开伤害，感觉像砍空了。他到底是什么天赋？唐敖笑眯眯看着2人，再来，我向前一步，再出一刀，我还就不信了。然而第2记至圣斩的情况跟第1次一模一样。石牛沉海，我说过，我是真神信徒，有真神庇佑，是不死不灭的存在，你无论怎么攻击，都伤不了我分毫。说话间，唐敖双臂缓缓张开，整个人笼罩在金色光辉下。你很不错，有点实力，现在跪下，奉我为主，之前的事我可以既往不咎。我冷哼一声，这世界就没有不死不灭的人，少跟我装。随后挥动黑刀朝唐敖的脑袋斩去。唐敖表情狰狞起来，冥顽不灵的东西，他不去抵挡黑刀，而是抬起金光萦绕的手掌，狠狠轰在秦朗胸口。刀落掌出，2人一错而过，都硬扛了对方的攻击。唐敖满脸古怪，他不理解自己这一掌能将汽车拍扁，怎么对这个男人没有任何效果？我表面上云淡风轻，内心大受震撼，有点强啊！一掌把手环的电量干没了，这是什么怪物？我赶忙用空间指环里的电池给防护手环充满电，要是没这玩意，刚才那一下我肯定要受伤。这时许运和半龙人也双双抵达教堂。许运看向我，看样子你需要帮助。唐敖寒声道：“再不跪下，我可真的生气了。”唐敖挥动手掌朝许运拍去，许运伸出手掌，2条藤蔓凭空出现，一下子将唐敖缠住。唐敖眉头紧锁，难道又是一个彩卡天赋拥有者？这时半龙人瞅准机会飞扑过去，怪物，给老子滚！下一秒，唐敖怒吼着震断藤蔓，挥拳轰向半龙人，这一拳结结实实砸在半龙人肚子上。尽管有厚重的鳞片保护，半龙人还是被砸了个半死不活，摔在了7、8米远的地方，呕出一大口鲜血。许运大吃一惊，丁原恢复了人形，我没事，不要管我，你小心，他的拳头威力很大。我将2张银卡疗伤药塞给柳如烟，你照顾丁原。旋即抬刀指向唐敖，我不信破不了你的防，老许，给我缠住他。好，许运抬起手掌，又是2条藤蔓出现。我这辈子最讨厌粗的东西，要打那就下来打吧。唐敖哼了一声，转身跃入了演讲台后方的地下室。我哪会就这么放过唐敖？跟许运双双追了下去。很快2人就来到地下室最底层，空气中弥漫着腐烂的味道，强光手电的光束落在一堆人类尸骨中。许运嘴角一阵抽搐，他不是没见过死人，可这里的人骨实在太多了。别说许运，就是我心里也直突突。唐敖到底在地下室藏了什么玩意？这些人难不成都是他杀的？当2人走过人骨山，答案被揭晓了。此时的唐敖正站在1人高的黑色血星跟前。我瞳孔一鸣，你竟然在地下室养了颗黑血星？唐敖手里拿着一根月牙权杖，一脸虔诚的道：“黑血星，不，他可是我的宝贝，要是没有他赐予我力量，我早就死了。你最好放尊重点。”我挥刀正准备砍，大脑突然一阵刺痛，一股神秘力量入侵脑海。几乎是同一时间，我体内灵气主动抵挡住这股神秘力量的攻击。很快我恢复正常，思维也跟着清晰起来。唐敖不可置信地看着我，连自己的精神攻击都能挡住，这到底是个什么怪胎？我重重吐出口浊气，我明白了，这是一种黑血星，它能蛊惑人心。唐敖干笑起来，不，你错了，蛊惑人心是我的能力，他的能力是转化。唐敖这边话音刚落，黑血星那软绵绵外壳缓缓排出10几张卡片，有绿色、蓝色，也有红色。我瞪大眼睛，身为摘星农民的自己也没见过这样的一种黑星，竟然能在活着的时候产出卡片。唐敖非常满意我和许运的震撼表情，笑呵呵道：“你们几个实力都很不错，尤其是你。”
你，我非常喜欢，要不要跟我合作？只要喂给它幸存者，它就能源源不断的产出卡片。你们不要以为它只会转化这些低级卡。通过这段时间的研究，我发现被转化的人年龄越小，出高级卡片的几率越高，尤其像那种刚出生的婴儿以及10岁以下的小孩。对了，昨天有个6、7岁的小女孩，她就成功转化出了一张金卡。我有一个非常大胆的想法，咱们可以联手将庇护所做大做强，让庇护所的女人们都怀孕，然后等她们产下孩子拿来转化。虽然这个过程有些漫长，却能让我们稳定的提升实力。怎么样，我这个主意好不好？唐敖越说越兴奋，眸子闪闪发光。他没有察觉，当他说出小女孩被转化的时候，许韵的眼睛几乎要喷出火来，浑身颤抖。我淡淡道：“不得不说，你这个提议很吸引人，但不好意思，我是很有底线的人。”唐敖笑了：“底线？你别搞笑了，现在是末世，正所谓强者制定规则，弱者遵守规则，而我就是末世的王，规则将由我来谱写。”唐敖在说这些话的时候，那根权杖仍在偷偷摸摸释放精神攻击进行蛊惑。要不是我在这之前开启了八脉，没准真有可能被蛊惑。怪不得你这么强，你一定强化了很多传说天赋吧？我没急着动手，连续3次至圣斩让自己体力消耗巨大，得稍微恢复一会，倒也没有你想的那么多，只有9张传说，剩下都是金卡。我嘴角微微抽动，9张传说卡难搞。而唐敖竟然唠起了家常。对了，你俩在末世前是干嘛的？我是负责这条步行街的保洁员，我在乡下有老婆和4个孩子，为了供养家庭，我常年在海城打工。去年我回老家，发现我老婆跟村干部搞在了一起，我一气之下打了那村干部一顿，结果被他带人报复，打断了我7、8根肋骨，在医院躺了大半年才勉强能下床走路。再后来发生的事，你们肯定想象不到。唐敖摸出一包香烟，自顾自地抽了起来，随后缓缓说道：“后来啊，我从3个女儿1个儿子身上采样，做了 DNA 亲子鉴定，结果你们猜怎么着？竟然没有一个是我的！”哈哈哈哈！随后将半截香烟扔下，重重吮吸。唐敖表情癫狂道：“考虑的怎么样？是当敌人还是朋友？我们还是当敌人更合适。”唐敖嗤笑：“我真的很讨厌你这种虚伪的人，末世还讲什么狗屁底线？你错了，底线对我来说不重要，我把你弄死，独占这黑血腥岂不是更美？”唐敖叹了口气：“那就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唐敖挥动权杖朝前一指，手臂粗细的光束袭来，我飞快朝一侧掠去，原先站立的位置被空出了一个大坑。许韵等这一刻已经等很久了，他照出10几根藤蔓，里3层外3层的缠住唐敖，哈哈哈哈，没用。藤蔓内部的唐敖狂笑着将藤蔓震断。你们根本不知道，有9张传说卡加持的我是何等恐怖的存。不等唐敖把话说完，我就连出2记至圣斩，光芒散尽。虽然唐敖依旧完好无缺地站在原地，但我明显感觉他的气息弱了不少。这就对了，没有任何一种卡片能让人真正无敌，只是防御阈值有高有低罢了。唐敖冷笑着挥动权杖，不知好歹的小丑。这一次他不再留手，一道道光束在这狭小空间中炸开。我轻松利用自身的敏捷躲过这些光束攻击，而许韵在躲避过程中不幸被击中，倒在血泊中。我扭头看去，你怎么样？许韵低吼：“我没事，别管我。”唐敖此时满头大汗，燕增道：“真够烦人，这都不死。本来我不想用这武器，但看目前这情况，不用好像摆不平民。”我从空间指环中取出一张彩塔斯坦，下一秒掌中出现一柄持续燃烧的长剑，飞剑永燃。唐敖一挑眉，传说武器够奢侈，但它能破我的防吗？不死不灭。我呵呵一笑。是吗？随后朝前一点，飞剑永燃，下一秒贯穿了唐敖的身体。唐敖不可置信的低头看着自己飞快愈合的身体，什么威力竟然这么大？这才刚开始，我持续操控飞剑永燃对唐敖进行斩击，顷刻间唐敖就被一团火光包围。正如我判断的那样，没有人能做到真正的不死不灭。在飞剑永燃的反复切割下，唐敖顷刻间便被砍刺的千疮百孔。不可能！唐敖终于开始怕了，因为他发现面前这个年轻人好像有用不完的体力，而自己这边已经没有了防御手段，所有保命的天赋都使用殆尽。火光中的唐敖发出一阵尖叫：“住手！我们谈谈，别杀我！”而回应唐敖的只有那柄在我操控下攻势愈发迅猛的飞剑永燃。当我用尽灵石中最后一滴灵气，唐敖浑身都被烧焦，躺在地上一动不动。我2腿一软坐在地上，真他妈累。再看许韵，她的腿已经止住血了，不过一时半会还站不起来。忽然古怪的声音忽然从焦黑的尸体上响起，随后就看到唐敖重新爬了起来，不死不灭。就在我心惊之时，唐敖身后的一种血腥突然伸出一根触须贯穿了唐敖的身体。唐敖不可置信地看着那蠕动的触须，嘴里吐出鲜血。不，唐敖顷刻化作一堆白骨，而那一种血腥则释放出一股恐怖到极致的气息。我暗道不好，这是一种黑心要升阶的前兆，绝不能让他升阶成功，否则我们都得死。我鼓足全身力气站起来，朝一种黑心走去，而感觉到危险降临的一种黑心宛如人的心脏砰砰乱跳起来。飞剑永燃割开黑心表层的刹那，一种黑心发出尖锐刺耳的暴鸣，震得我踉跄后退，险些摔倒。我不管不顾用力切开表层，映入眼帘是一枚拳头大小的一种黑心核。我挥剑就砍，就在这时，在一团蠕动的血肉中忽然伸出一只粘稠的爪子，牢牢抓住我的手臂，不让我伤害黑心核。看着这爪子，我脑海中忽然闪过一抹前世记忆。前世曾出现过一种名为君主的怪物，它拥有与人类不相上下的智商，以及极其恐怖的战斗力。我喃喃道：“我明白了，你是君主雏形，你利用唐敖帮自己狩猎，当身体成熟后，你会杀掉唐敖，将他当成自己的养分。难怪我前世从没听过任何关于唐敖的消息，现在的你还差一些变成完全体吧。”血肉中的生物躁动起来，因为我说对了。我手起剑落，将黑心核砍了下来。我
将黑星河收进空间指环，将许韵从地上拉起来。咱们得赶快离开这，尸潮要来了。看到两人回到地面，柳如烟激动的流下眼泪。怎么去那么久？我都担心死了。我这不是回来了？丁原，你怎么样？能走吗？丁原强撑着站起来，不太好，但走路应该没问题。于是我搀扶许韵，柳如烟搀扶丁原，四人往外走。漫天风雪中，无数双眼睛直勾勾盯着他们。有人壮着胆子问：唐敖死了吗？我点点头，你们自由了。人们喜极而泣，又哭又笑。他终于死了，我们自由了，哈哈，我们再也不用去吃什么狗屁剩餐了。我高声道：现在不是庆祝的时候，尸潮马上就要来了，赶紧把枪械搜集起来，准备防守。人们面面相觑，什么尸潮？忽然地面震荡，所有人脸上都露出惊恐表情。什么声音？怪物要来了！我对柳如烟道：走，去高处防守。四人来最高处，朝四周看去，就算是我这种身经百战的人，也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四面八方全是血尸血骨，尸潮大军中夹杂着许多夜魔。许韵瑟瑟发抖，是怎么打？我掏出枪械和子弹卡递给三人，该怎么打就怎么打。越是这种时候越不能怂。我已经想好退路了，如果实在守不住，就用安全小屋躲避，以安全小屋的防御能力抵挡尸潮一阵，问题不大，毕竟是能抗住核弹攻击的。一旦安全小屋被摧毁了，自己还有移动堡垒。此时几名幸存者跟着我们四人来到高处，他们都是一脸惊悚和绝望，直到我将步枪与子弹砸给他们才反应过来，不想死的就给我狠狠打。我双手各持一柄步枪，率先朝下方展开攻击。其余人看到我如此胜利，便纷纷加入战斗，扫射尸群。顷刻间就有几百只血尸血狗被击杀，几头夜魔跃上高处，仰天长啸。我大喊一声：别分神，打下面，上面的我来处理。随后飞剑涌然呼啸而出，轻松斩碎了那些夜魔的身体。绝望的人们心中燃起一丝希望，好强！这时一大片乌云以极快的速度移动过来，我抬头一看，那是由异魔组成的飞行单位。异魔群来到人群上空俯冲下来，下一秒一大片耀眼光芒闪过，几十只异魔被湮灭在光芒中，汗水沿着脸颊滑落。我挑了挑眉，灵气和体力恢复的都太慢了，看样子想省卡也省不了了。许韵一脸决绝，小秦哥，我想办法帮你们清一条路出来，你带着丁原突围吧。丁原尖叫一声，我不走，要走一起走。许韵一边换弹匣一边道，别犟，现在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我最后悔的就是没早点接受你。圆，你千万别怪我。丁原紧咬嘴唇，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我说过要活一起活，要死一起死。柳如烟脸色惨白，秦朗，我们是不是都要死？我好不甘心啊！我扔掉卡壳的步枪，换上新枪，一言不发扫射尸群。安全小屋可以说是自己最后的底牌，我实在不想浪费在这，但不用不行了。就在我想取出卡片的时候，身后突然传来喇叭声，我扭头一看，竟是一辆军用卡车，卡车上站着的正是老李，他挥动血纹枪将成片的血尸扫倒，身后站着十几名枪手，飞快扫射围拢过来的血尸。我开启对讲机，老李，卧槽，老大你这是捅了怪物窝吗？怎么这么多怪物啊？咱们里应外合的话，你们能冲出来不？我目测了一下双方距离，不好说，但可以试试。你们别往里开了，小心陷进来拔不出来，都跟紧我突围。我从空间指环摸出20多枚手链，一股脑砸进尸群，伴随着剧烈爆炸声，我拉着柳如烟跃入尸群，许韵和丁原紧随其后。许韵狠狠一握拳，十几根藤蔓出现在后方，抵挡住了围攻幸存者们的血尸。都这个时候了，他还在努力营救其他人。此时两只百足出现在前方，我面无表情，直接抽空体力砍出最后一发制胜斩，硬生生砍出一条血路。老大莫慌，我来了！老李一头扎进尸群，宛如一尊人形推土机，枪下无一合之将，顷刻间就来到几人身前。快走快走，我来断后，你别太浪，赶紧过来跟我们会合。我提醒一句，招呼众人跟上。不等我几人回到卡车，一道道温和的绿光就从我们的身体上闪过。胡春丽大汗淋漓地为众人施展远程治疗。我招呼众人上车后，朝老李喊道：老李，回来，来了！老李吭哧吭哧地跑过来，跳进车内。这辆军用卡车仓皇逃离步行街庇护所，临时庇护所。老李掐着腰问道：老大呢？无法摊开手道，不知道。回来以后，老大就一直跟嫂子在房车里没出来。老李身后，胡春丽轻声说：老大让你去房车一趟。老李在胡春丽屁股上重重拍上一下，胡春丽面颊绯红的嗔道：讨厌。老李则满脸得意地前往了房车。老李来到房车内，看到房车里除了秦朗、柳如烟，还有身体基本痊愈的许韵和丁原。老大，我来了。啥事？我笑眯眯道：好了，人来齐了，现在我有个事跟你们商量。说着，我从空间指环里取出一张卡片。这卡片一出现，顿时吸引了众人的注意。只见一张暗金卡出现，卡片上有一圈钻石花纹。许韵咽了口唾沫，这是黑血星爆出来的。我点点头，这是一张暗金卡，卡片名叫团队荣耀。老李摸了摸脑袋，暗金卡，团队荣耀，啥意思？听起来怪怪的，不像能力卡。我解释道，使用它之后，可以创建一支最高6人的小队。卡片升级后，还可以解锁更多的团队位置。这团队荣耀有什么用？我耐心解释。首先，加入团队的6人可以进行中短距离的心灵交流。许韵点头，这是相当实用的能力。其次，队长可以选择开启或关闭团队伤害。最后，可以得到一个私人储物空间，相当于6枚空间指环。闻言，众人顿时兴奋了起来。老李笑道：我正愁血纹枪没地方搁，老大有这好东西，你还开啥会？直接让我们用不就行了？我摇了摇头。接下来我要说缺点。队长拥有团队最高权限，比如将某人踢出团队，查看队员身体强化情况，查看队员储物空间使用，甚至是调用队员储物空间物品的情况等等。我先表个态，这个队长我是一定会当的，不可能让给别人。把你们叫过来是想你们自己考虑，一旦加入小队，就等于没穿衣服，把自己的身体赤裸裸的展示给我，毫无隐私可言。老李点了支烟抽，嗨，我当是什么呢？搞得这么认真，我学啥天赋和技能都是你帮我选。
选的，对我没半毛钱影响。我哈哈大笑，你当这些话我是说给你听的？别自作多情。许韵笑道，小情歌是说给我和圆圆听的，如果没有今天这档子事，我肯定会拒绝的。但通过今天并肩作战，我相信小情歌的为人。我有点心虚，干咳一声道，那丁元姐你呢？我没意见，完全同意。要是没有你，我和许韵哥未必能活下来。既然如此，那就开卡了。我撕开按金卡，桌上立刻出现拇指盖大小的6枚蝌蚪装药丸，一白色，5黑色。我拿起白色蝌蚪丢进嘴里，柳如烟想也不想，拿起黑蝌蚪咽下。其余3人见状也都服下蝌蚪了。都能听到我说话吧？我没张嘴，但声音却清晰传达到每个人的脑海里。老黎满脸古怪，卧槽，牛皮普拉斯，咱们这算不算神交？目前最远交流距离可以达到直径10公里，比用电话什么的方便很多。何止是方便，简直方便的逆天了！你们也可以进行单对多的交流，不过有一点我得提醒你们，心灵交流会消耗精神力，非必要时候还是用正常交流比较好。几人点头表示同意。老李说道，还剩一个，老大你打算给谁用？空缺出来的位置暂时留着吧，有更合适的人我会给他使用。至于副队长的位置，暂时我也不打算任命。我把手一摊，除此之外没什么事了，你们都抓紧时间休息吧。4个小时后，等天黑了，我们回步行街。众人都露出兴奋表情。失潮意味着海量资源，必须猛猛刷。等到老李他们3个下车，车内就只剩下我和柳如烟了。柳如烟俏脸红扑扑道，我觉得自己很拖后腿，我的那些天赋绝大多数都是辅助，根本帮不到你们什么。谁说的？那是因为你没有这个。我从空间指环里摸出圣光权杖递给柳如烟，这是干掉唐敖后我随手捡的，刚才自己查看了一下，魅惑能力还是相当强的。柳如烟眼神无比喜悦，是传说级的权杖，真的给我用。有机会我再弄几张增强精神力的卡片给你强化一下，以后你的定位就是我们团队的控场。好，柳如烟捧着权杖爱不释手，她忽然在我脸上亲了一下，谢谢。我半开玩笑道，女人，你这是在玩火？柳如烟扑哧一笑，就玩火。我嘴角微扬，坏笑着走过去，不知不觉来到傍晚。经过4个小时的休息，许韵、丁原等人的身体都已恢复到巅峰状态。随着大门吱嘎一声开启，我走了进来，身旁是挽着自己手臂的柳如烟。老李、林默等人赶紧站起来打招呼，老大。许韵和丁原也跟着叫起来，老大。我摆摆手，坐下说话。自己只休息了2个小时，精气神却相当饱满，因为人类原始本能得到了最大程度的宣泄，整体状态比巅峰时期还要强3分。丁原发现柳如烟走路有些瘸，如烟，你怎么了？是哪里不舒服吗？柳如烟俏脸一红道，我没事，真没事。老李嚷了一嗓子，春丽，快来帮如烟治治。胡春丽抬手就是一个远程治疗。丁原责怪道，老大，你要懂得怜香惜玉才行，一开始不要那么猛。柳如烟羞得连头都不敢抬。丁原姐，别拿我们打去了，说正事。10分钟后启程，前往步行街庇护所杀尸潮。很快团队回到了步行街庇护所外围，我透过军用望远镜清楚看到密密麻麻的怪物在雪地中漫无目的的游荡。老李，你去把他们引过来。随后老李骑上鬼火怪叫着冲向狮群，喇叭摁得震天响。这离谱的一幕差点没把那群后加入的幸存者们给吓死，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得了失心疯。几分钟后，老李成功拉扯到成百上千的怪物，嗷嗷怪叫着冲了回来。想啥呢？打！几十柄步枪同时击发，威力相当惊人。那些血尸、血狗和夜魔直接被打爆。天空中不断有一魔被爆头击杀。自己的夜视加森林狼加神枪手用来对付空中单位有奇效，枪声吸引了越来越多的怪物加入，几头百足朝人群冲来。柳如烟高举权杖摇摇一指，魅惑之光。其中的一头百足微微愣了一下，旋即伸出鳌肢直接将同族贯穿。这就是传说武器魅惑之光权杖的能力，消耗精神力，短暂操控拥有一定智力的生物，对无智生物无效。我竖起大拇指，老许、丁原、老李，你们可以出手了，悠着点，别让怪物靠得太近，伤着人就行。得到我授意，3人齐齐冲了出去，简直是砍瓜切菜一般。什么血尸、血狗、夜魔，在他们面前就跟纸一样，后方的人们都看傻了，他们到底是人还是怪物啊？直到天蒙蒙亮，这场战役才结束，他们成功杀回几乎被怪物夷为平地的步行街庇护所。老李、老许，你们安排人搜刮战利品，尽量不要有什么遗漏，发现有人藏私的话，杀鸡儆猴。明白？走，回屋暖和暖和。我牵着柳如烟的小手回到房车里，很快房车开始剧烈震动起来。我再次出现在众人面前时已经是中午，几十人聚集在教堂里吃火锅，后面加入的几人吃着吃着嚎啕大哭起来。这是末世降临以来他们吃过的第1顿火锅，好好吃饭，哭什么哭？瞧你们那没出息的样子，跟着老大好好干，顿顿都能吃火锅烤肉。老李掐着腰在人群里晃悠，不过丑话我得说在前头，谁敢干吃里扒外的事，比如偷偷把卡片藏起来不上缴，那就别怪老子对你们不客气。说完，老李一把薅住其中一个正在狼吞虎咽男子的头发，硬生生将他从饭桌上扯下来。那男子一脸懵逼，我怎么了？老李大手一张，自己教还是让我搜？男子扑通跪倒哀求道，对不起，我以后再也不敢了，对不起，我收到了，但你没有以后了。老李右臂一震，血纹枪直接贯穿男子的头颅，现场一片寂静。随后老李收回血纹枪道，希望这是我最后一次用武器对准自己人。一直到傍晚，战场才打扫完毕，所有卡片都交到了我手里，足足有7、8千张。随后我使用心灵交流道，我已经把适合你们的卡片分发到你们的私人储物空间了，趁早使用。我突然收到来自许韵的心灵交流申请，老大，我有个问题憋在心里很久了，不知道你能不能帮我解惑。
说说看，我们可以通过卡片提升战斗力，这是不是意味着只要有强化系卡片就用，给自己强化1800张之后能变成超人？这个问题很关键。我将其余人都拉进了心灵交流会，并不是这样。据我所知，每个人的体质和潜力不一样，所能使用卡片的数量也有一定限制。现在是末世初期，我们没办法挑挑拣拣，只能有什么就用。等到以后，我们必须针对性的使用卡片，避免浪费卡槽。结束这场心灵交流会后，我搂着柳如烟睡回笼觉去了。这天中午，10几辆雪地战车在雪中飞速行驶，看来海城也已经全军覆没了。咱们开了这么久，别说人了，连个怪物的痕迹都没看到。一个男子叹了口气，看向身边戴着面具的女子：“姐，接下来咱们该往哪走？要不要去把巨壁干了？”女子摇了摇头：“目前我们不缺资源，没必要冒这个险。去新市。”3天后，老李走出庇护所，可算是停了。再这么下去，我们就得造雪屋当庇护所。我和柳如烟走下房车，天公作美啊！刚想带你们活动活动，雪就停了，真不错。老李一脸好奇：“活动去哪？”我抬手一指那根高耸入云的巨壁：“那玩意有什么说法吗？那里是怪物巢穴，1小时后出发，争取傍晚到那。都去收拾吧。”1小时后，车队浩浩荡荡地朝着巨壁方向开去。傍晚，一座高楼内部，一名身材肥胖的男子蜷缩在其中。狗东西，没完没了是吧？要不是胖爷之前干死了一只大蜘蛛，消耗了太多体力，就凭你，胖爷一巴掌就能拍死。胖子嘴上硬气，身体却在瑟瑟发抖。就在一尊巨大黑影即将探入高楼内部时，远处突然传来一阵喇叭声。黑影听到声音，果断转身循着声音爬去。卧槽，胖爷我果然是天选之子，这都能活？不是，到底是哪个傻子在巢穴附近摁喇叭？是嫌自己命长吧？胖子探出头，很快黑暗中的车队全貌就映入眼帘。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非得作死。放心吧，胖爷我一定会好好利用你们的遗产。胖子嘿嘿一笑，跟着那怪物朝车队方向小跑过去。军用卡车副驾驶位置，无法突然眉头一皱道：“许哥，有情况，前面好像有什么东西过来。”老大，有情况，停车，全员做好战斗准备。车队一字排开，众人纷纷下车端起武器。我跟柳如烟来到军用卡车前，只见在千米开外的地方，有一尊庞然大物正朝着这边冲来。老李啧啧称奇，好大一条蜈蚣，这玩意看起来不太好杀的样子。我说道：“不能把它放过来，否则咱们的车就遭殃了。”老李和老许，你俩跟我一起去，其余人原地戒备。我们3人各自骑上一辆拥有雪地轮胎的鬼火，正面迎上那巢穴守护者。双方很快就遭遇到了一起。老李二话不说，抬手就是一枪，血纹枪直接贯穿了巢穴守护者的身体。而老许发动技能杀人藤蔓，10几条藤蔓凭空出现，牢牢束缚住巢穴守护者的身体。趁着他动弹不得的时候，我一跃而起，飞剑涌然，爆发出一团刺眼光芒，直接轰碎了巢穴守护者，将眼前一幕全然看在眼里的胖子被吓了个机灵，不可置信的揉了揉眼。真的假的？那可是巢穴守护者，竟然被秒了！哪怕事实摆在眼前，陈江河也不敢相信。他转头就跑。我在干掉巢穴守护者时就发现了陈江河的存在，鬼火摩托很快追上了他。陈江河双臂高高举起：“大哥饶命！我只是听到声音过来看看，我对你们没敌意。”我上下打量这个胖子，心中已有了判断，敢在缺衣少粮的末世把自己吃成球的，绝不可能是个怂包，一定有过人之处，必须小心对待。我问道：“你叫什么名字？为什么在这？”陈江河老实巴交的回答：“我叫陈江河，我家就在这，一直没挪过窝。”这时老李和许韵也过来了。老李哟了一声，这小胖子长得挺喜庆的，圆乎乎的。陈江河反驳了一句：“我不是胖，我只是骨架大。”旋即又换成一副可怜兮兮的样子：“大哥，我跟你们无冤无仇，你们该不会杀人越货吧？我身上真没东西，骗你是狗。本来我也没想对你做什么，我们初来乍到，想知道这附近是什么情况。那就好，你们跟之前来的那几支车队确实不太一样，很有强者风度。”我对于陈江河的马屁只是一笑置之。在这之前来过很多车队，就是刚下雪那会，每天都有车队在这附近转悠，最近很少了。除了铁军那边的狩猎队偶尔会巡逻到南边，其余时间没有车辆经过。铁军，铁军庇护所，他们老大叫王铁军，所以你懂的。陈江河非常配合，知无不言，言无不尽。从他口中我得到了很多有用的信息。你说你不是3大庇护所的，这么说你是独狼啊？独狼，这位小哥你太会开玩笑了。现在可是末世，除非小说里龙傲天那种开挂的变态，独狼根本不可能活下去。我跟小区10几个兄弟姐妹住在一起，这不是物资眼瞅着见底，没办法，只能出来狩猎。陈江河看了眼远方车队，试探道：“你们这是要去哪？方便的话，能不能送我一程？我住的地方距离这有点远，走回去可能得好几个小时。实在不行，借我辆鬼火也行。”老李直翻白眼：“嘿，小胖子，你脸皮挺厚啊，我们跟你很熟吗？张嘴就是一辆鬼火。”我却哈哈一笑：“行，多个朋友多条路，鬼火送你，顺便再送你一些物资卡。”说着翻出一些卡片塞到陈江河手里。这离谱的一幕不仅仅让陈江河懵了，就连熟悉自己性格的老李和许韵也都陷入懵逼状态。我却之不恭了，大恩不言谢，有缘再见的话，我一定还给你们。反正你们小心铁军庇护所就好。那帮家伙完全没人性了，拜拜。陈江河骑着鬼火摩托很快消失在视野尽头。见老李和许韵脸色古怪，我摸了摸下巴，笑呵呵道：“怎么，我就不能日行一善？”老李干笑一声：“你是老大，你说了算。”我回头看了一眼早已消失不见的陈江河，嘴角微扬。此时的密林深处，陈江河美滋滋地钻进地下室。兄弟们姐妹们，我回来了。随后将狩猎得来的卡片分发给几名同伴。一名老人说道：“江河，你这次怎么去了那19？我们都担心死了。”尤其翠花，1个小时问了我们80多遍，咱们的耳朵都快起茧子了。翠花翻了个白眼，哼道：“大爷，你能不能别乱说？哪有那么夸张啊？我前后只问了6次而已。
陈江河呵呵的笑，咱们刘大爷话里水分有多大，谁不知道？得把水挤干净了才能听。翠花担心道：“江河哥，你没事吧？有没有受伤？放心，一根汗毛都没少。不过今天倒是挺惊险的，要不是新来的车队比较讲武德，我真有可能凉在外头。”当下陈江河便把遭遇我一行人的事跟伙伴们说了。一名男子问道：“你觉得这支车队实力怎么样？”有一说一，那是相当猛的。我亲眼看到大蜈蚣被他们轻松干掉，我判断他们的实力至少也是铁军庇护所的队长级。正说着话，突然传来一声巨响，陈江河大吃一惊，什么情况？一阵沉重的脚步声从通道响起，3名穿着军阀战袍的男子出现在门口。为首男子笑眯眯道：“陈江河，想不到你们躲在这儿，要不是雪地上有轮胎印，我还真不知道你们一直藏在庇护所眼皮子底下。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位。”陈江河张开双臂护住身后的伙伴。张宝，你到底想干什么？张宝笑了起来，我给你2条路，要么跟我们回去，要么我就在这把你们全杀了。我们从来没跟庇护所发生过任何冲突，我们只想活着，回庇护所一样可以活，而且肯定比你们现在活得要滋润。玫瑰和刀锋2个庇护所结盟了，我们需要人手跟他们抗衡。恰巧你又是不可多得的战斗型人才，你都不知道，你当初带人逃离庇护所，老大他多伤心。陈江河叹了口气道：“行吧，我听你们的就是了，但你们必须保证他们不受侵害。”张宝笑盈盈道：“这我可不敢保证。你也知道庇护所现在的风气，每个人都过得很压抑，需要发泄途径。当然，你放心，翠花是你的女人，我们绝对不碰。至于其他人……”张宝淫邪的目光扫过人群中几名女性，吓得他们瑟瑟发抖。人群中一名身材柔弱的女子发出一声嘶吼：“我就是死，也不会回去给你们当新奴，你们就是一群畜生。”张宝轻蔑一笑：“这事啊，你说了不算。陈江河，你考虑清楚没有？我已经开始不耐烦了。”张宝身后2名同样装束的副官，左侧的副官按了下挂在耳朵上的单框镜，微笑道：“头。”陈江河的战斗力是447，提升了不少。张宝点点头：“我记得你当初叛逃的时候，战斗力只有300多，这才过了多久啊？竟然提升了150的战斗力，不容小觑啊！”陈江河咬牙切齿道：“你到底想说什么？”张宝轻笑道：“我是想说，我的战斗力是870。”陈江河脸色一变，下一秒张宝已是来到他面前，一把掐住他的脖子：“我杀你就跟杀鸡一样简单。我最后再问你一遍，你到底要不要跟我走？”翠花泪流满面：“够了，住手！我们跟你回去就是了。”张宝满脸狰狞：“那就看陈江河在接下来战斗中的表现。”随后，张宝将陈江河推开，带着2名副官转身走出地下庇护所。正当一行人准备上车前往庇护所时，其中一名副官轻咦了一声，只见雪地里出现一名骑鬼火摩托车的男子。很快，那男子就来到跟前。陈江河有些茫然：“是他。”我笑眯眯地打了个招呼：“嗨，小胖，想不到咱们这么快又见面了。”张宝嘴角一扬：“生面孔，你是哪个庇护所的？”“都不是，从市区过来的。”原来市区还有活人啊！小左，在张宝示意下，绰号小左的副官按下了站立检测器。很快，那张原本冷酷的脸在看到数字后变得精彩起来。张宝奇怪道：“怎么了？”副官小左敲了敲检测器外壳，检测器好像坏了，给出的数字有点离谱。怎么可能有人战斗力达到5500，比老大强了近3倍？张宝哈哈大笑起来：“那肯定是坏了，5500战力，开什么国际玩笑？老大战力2000就已经是超人级的存在了，5500岂不是要毁天灭地啊？”哈哈哈哈！我嬉皮笑脸道：“小胖，你怎么一脸苦瓜样？是被挟持了吗？要是被挟持了，你就眨眨眼。”陈江河嚷道：“小哥，这里没你的事，你别多管闲事了，走吧。”张宝大手一扬：“庇护所正是用人的时候，既然遇见了，就让我试试你的成色，看你有没有资格加入我们庇护所。”张宝摘下军帽递给一旁的副官：“敢深更半夜一个人出来溜达，战力应该不低。我出3招，你要是能挡住，我就带你回庇护所为老大效力。可我要是挡不住呢？哎呀，那就不好意思了。庇护所不养废物。”随后，张宝一拳轰在我胸口，我踉跄着后退了几步，轻轻咬破舌尖，吐出一口鲜血。阿噗，好强力量！张宝眉毛一扬：“不错不错，能挡住我第1拳。接下来是第2拳。”张宝的拳头上突然冒出火光，又是一拳击出，可怜的我如同断了线的风筝飞出机羽。我艰难站起来，再度吐血，太强了！可张宝眉头微皱，接我第3拳。我求饶道：“慢着，这位官长，你的拳头力量太大，我真的承受不住了，再打下去我会死的。”张宝仰天长啸：“不错不错，识物者为俊杰，上车吧。”“是，官长。”我一瘸一拐上了车。陈江河一脸哭笑不得的表情：“小哥，你知道我们要去的是什么地方吗？你早不来晚不来，怎么偏偏这个时候过来啊？”我嘿嘿一笑：“不就是铁军庇护所吗？小胖，待会要是打起来，你保护好身边的人，可别让他们受了波及。”陈江河惊恐道：“打起来，你别乱来！铁军庇护所是这片最强的庇护所，王铁军和总队长的战斗力都过1000，你连张宝2拳都接得这么艰难，你要死别带上我们！”我不屑道：“2000战力很强吗？有没有一种可能，战力检测器没坏？”哈哈，真好笑！你的意思是说你真有5500战力？这怎么可？陈江河话说到一半戛然而止，因为他想到不久前秦朗和他的2个伙伴轻松干掉了那条大蜈蚣，随后他兴奋起来：“难道你真有5500战力？记住，保护好你的人。其他事交给我处理，你只要告诉我哪些是重要人物就行。”陈江河兴奋的连连点头：“好的，一定。”陈江河疑惑的询问道：“对了，小哥，你怎么会到这来？”我呵呵一笑：“我要说这是巧合，你信吗？”陈江河露出苦笑：“只是巧合啊。”此时众人抵达了铁军庇护所，映入眼帘是一座初具规模的城寨。偌大的城寨入口有很多巨型冰块，等车辆开过去，我才认出那冰块里的东西，那是几百具女性的尸体。车厢内一名女子呜呜哭泣着：“呜呜，妈妈！”陈江河双目冒火。
压低声音咒骂了一句：“这帮畜生！”有人在外面用力拍打车厢。到了，下车吧。等到众人下车，张宝笑眯眯道：“你们两个跟我去见老大，其余人先带他们去地下室。”一行人往前走，途经一座木屋时，从里面传出女子无比凄惨的叫声：“求求你们杀了我吧，我再也受不了了。”张宝不以为意道：“这是炮房，是给低级士兵发泄的地方，我们有更好的选择。”放心吧，只要好好干，要资源有资源，要女人有女人，我们这连明星都有。你们认识楚薇吧？陈江河显得有些茫然，我则眉头一挑，楚薇一线女明星，就咖位来说，比林婉儿高了好几层楼。她现在只是我们老大的一条狗。张宝想到不久前与楚薇的一夜春宵，满脸陶醉道：末世真是太好了，阶层被打破，只要实力够强，想玩什么样的女人都可以。很快，一行人来到了大殿门前，一群荷枪实弹的士兵纷纷打招呼：张队回来了。在看到陈江河后，脸上都流露出不屑的表情。死胖子，你还有脸回来？我一直以为你已经死在外头了。死垃圾，装什么正直？面对指责，陈江河选择默不作声。紧闭的大门内传来一道沙哑的声音：张宝，你回来了。张宝赶忙站直身子，恭敬道：是老大，我回来了。我在巡逻的时候找到了前队长陈江河，我把他和他的人都带回来了。除此之外，我还带回来一个挺能打的小兄弟。不错，进来说话。众人进入大厅后，一名身材魁梧的男子坐在正中间的大椅上，身上穿着一套金属铠甲，而在他脚下，两名年轻女性跪伏着。王铁军坐直身子，满脸讥讽道：江河啊江河，好久不见，看来你在外面过得挺滋润，不仅没瘦，还胖了。陈江河什么也没说，只是默默低下头。想必张宝已经把事情跟你说了，那我就不啰嗦了。我现在正缺人手，只要你诚心为我效力，之前的事既往不咎。我王铁军向来不是记仇的人。陈江河点点头，我明白，谢谢老大不计前嫌。王铁军看向我，这位小兄弟怎么称呼？他叫秦朗，实力还不错。张宝拿着副官小左的战力检测器递给王铁军，老大，这战力检测器被冻坏了，竟然显示他的战斗力为5500，你说离谱不离谱？王铁军一笑置之，天寒地冻，检测器会坏很正常。诺，给你一副新的。张宝接过新的检测器卡片挂在耳朵上，我猜你的战力至少也有400。过了几秒，战力检测器上出现一个数字5500，看到数字的张宝一脸的不可置信。怎么回事？不可能啊，这是新检测器，怎么检测结果还是5500？王铁军眉头一皱，胡说八道，怎么可能有人拥有这么高的战力？张宝有些摸不着头脑，可是这上面的数字明明就是这么显示的。王铁军眉头紧锁，不可能啊，难道你？我展颜一笑，下一秒，那原本空空如也的掌中出现一柄燃烧长剑，长剑化作一道火焰，直接贯穿了王铁军的身体。张宝尖叫起来：你杀了老大！我负手而立，淡淡开口：顺我者生，逆我者亡。距离我最近的陈江河咽了口吐沫，眼下一幕完全超出了他的想象。我缓步来到王铁军尸体前，将尸体收进空间，然后一屁股坐在了那张象征着权力的王座上。我询问陈江河：总队长是谁？小胖抬手指向一名男人，他是总队长。这男人以为我要对他出手，吓得浑身一激灵，狂吼一声后，竟变成一头足有2米高的坐狼，而后转身就朝门外跑去。我不慌不忙取出森林狼，我让你跑了吗？砰的一声，坐狼右腿被轰断，剧痛之下他很快恢复了人形。我不搭理总队长，再次询问3把手是谁？陈江河指了指张宝，庇护所没有3把手，剩下的都是队长级。张宝吓得瑟瑟发抖，声音震颤道：我什么都没干，都是铁军，铁军他指使我们这么做的，我愿意为您效力，求求你别杀我。说完，张宝扑通就跪下了。我点头，不错，识时务者为俊杰，你既然愿意投靠我，我当然不会杀你，我不仅不杀你，待会还会给你天大的好处。起来吧！张宝一听，顿时大喜过望，谢谢老大。其他5名队长级见状都急忙站出来，然后跪下向我表忠心。我看向满脸冷汗的总队长，狗子，你是想活还是想死？总队长吓得连声惨叫：老大，我想活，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陈江河急了：不行，这里谁都可以活，唯独他不行。我好奇道：为什么？陈江河激动道：他一直为虎作伥，虽然是受了王铁军指使，可他干的坏事一点也不比王铁军少，这种人必须得杀。总队长瑟瑟发抖，不敢吱声。我眯起眼睛道：按你这个逻辑，所有队长都得杀，甚至这个庇护所都没有存在的意义。陈江河一愣：难道不是吗？我弹了弹手指，这是末世，你要接受弱肉强食这个设定。更重要的是，我在说话的时候，你不要插嘴。你是想做我的主？陈江河脸色一变：是啊，他有什么资格去影响秦朗的决定？我抛给总队长一张银色卡片，总队长满眼惊喜：高效疗伤药，谢谢老大不杀之恩。总队长忙不迭使用了高效疗伤药，很快他的断腿就重新生长起来。张宝急忙敬礼，满脸堆笑：老大，我在，你跟陈江河去把地下室还有炮房里的人都带过来。是老大，不过说不要吞吞吐吐。张宝小心翼翼道：炮房里那些女的基本都失去生活自理能力，我怕带过来会污了您的眼。我冷笑道：是怕污了我的眼，还是怕我一气之下反悔，把你们全宰了？我不会追究你们之前做过的事，金口玉言，绝不反悔。张宝擦了擦汗：老大大度，那我这就去办。张宝带着陈江河出去领人。我看向这群队长，说说吧，你们都有什么能力？总队长急忙道：老大，我的能力是坐狼变身，虽然是金卡天赋，但我升过级，单挑几只夜魔也不成问题。从今天开始，你代号坐狼。坐狼忙不迭点头：是老大。坐狼人平民差遣，我的能力是手术，还有治疗光环，庇护所有人受伤，都是由我来医治的。那你的绰号就叫医生。队长们纷纷向我讲述自己的能力，我也根据他们的能力起了不同的绰号，分别是坐狼、医生、刀客、鹰眼、军阀、掌刑者、战车。不得不说，团队构筑还挺合理。
有前排，有肉盾，有治疗，有辅助，还有远程。7名队长都身怀绝技，怪不得王铁军能如此滋润的活到现在。张宝带着一群人走进大厅，老大，人都带过来了，所有人都在这。翠花那群人不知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死死抱住陈江河的胳膊。从今天开始，庇护所由我当家。我不知道王铁军之前给你们定下的规矩是什么，但在我这，我不允许任何欺凌弱小的事情发生。想要女人，必须征求对方同意。感应来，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一众队长纷纷把头低了下去。是，老大。小胖，陈江河赶紧出列。在，老大。待会你带人把炮房拆了，暂时当休息室。这里有些物资卡，你拿去先给他们用。安排好庇护所的一切。我在做狼的引导下来到了王铁军的藏宝库，打开箱子后，抑郁的情绪一扫而空。彩卡3张，金卡银卡加起来有100多张，我统统收进储物空间。这可比杀怪物爆卡片来得快多了，也简单多了。第二天清晨，我正通过心灵交流跟林婉儿、老李他们讲自己的计划，张宝急匆匆跑过来，老大，不好了，玫瑰和刀锋2个庇护所带人过来了，看样子是想攻打咱们，跟我出去看看。我带着一众队长走出大厅，庇护所门外100米的地方站着近200余人，一个身材魁梧的男子发出野兽般的吼叫，让王铁军滚出来，新仇旧恨今天一并清算。张宝呢？他是刀锋庇护所的总队长，绰号巨人，战力有1390。做狼急着在秦朗面前表现自己，老大，我能轻松收拾这小子。我摆摆手，能谈判尽量别动手。随后独自一人走出阵营。巨人问道：生面孔，你是谁？想干嘛？我不废话，直接把王铁军的尸体从储物空间扯出来丢在地上。王铁军昨晚已经被我杀了，尸体在这。众人一看不由倒吸一口凉气。巨人对车里的男子说道：老大，真是王铁军的尸体，他化成灰我也认识。蓝峰眉头一皱，这年轻人好有本事，连王铁军都能干掉。王铁军可是有2000战力的恐怖存在，他是多少战力？我看看。巨人倒抽一口凉气，老大，检测器是不是坏了？他竟然有5500，这不可能啊！什么5500？蓝峰再也坐不住了，抓起对讲机，陈雪，我们这边检测的结果是5500，你们那边呢？对讲机那边传来女子的声音，一样，我们就是加在一起也不是他对手，难怪他能杀掉王铁军。现在怎么办？回去吗？我来跟他谈谈，看他有什么想法。挂断通讯，陈雪从雪地战车下来，陈雪非常客气的说道：你好，我是玫瑰庇护所的领袖，我叫陈雪，敢问先生怎么称呼？秦朗。秦先生，你能杀掉王铁军这个畜生，我们非常高兴，就是不知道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我摸出几张卡片撕开，场地中间立刻出现桌椅和3个圆凳，来吧，坐下喝茶，边喝边聊。刀锋的老大也请过来坐吧。蓝峰犹豫了一下，也从车里出来了。蓝峰，刀锋庇护所领袖，请。3人坐在中间，我一边沏茶一边道：末世生活艰难，跟怪物战斗已经很不容易，没必要在内耗打打杀杀。我的意思是，我们3家可以结成联盟，共同发展。蓝峰冷哼一声：你说的轻松，那之前王铁军犯下的罪孽谁来替他还？你要是真心想跟我们结盟，也不是不行，你得先把那些队长都交出来。我淡笑：为何呢？陈雪道：他们为虎作伥，死不足惜，你没道理袒护他们。我点点头，他们确实该死，我可以把他们交给你们，由你们自行处理。蓝峰一喜，当真？我喝了口茶，淡淡说道：先别高兴得太早，我有条件。7名队长交出去后，庇护所损失的战力，你们得给我补上。换句话说，你们每家都得给我送3名战力1000以上的战斗型人才过来。陈雪脸色凝重道：秦先生，你这是在耍我们？我缓缓摇头，我之所以不杀他们，留着他们，是因为他们能跟怪物战斗，善良、正直、温柔，这些高贵的品格能用来杀怪物吗？这些品格在末世一文不值，十恶不赦的战斗者和善良的废物，我选择前者。不知2位怎么看？陈雪用力摇头：秦先生，我明白你表达的意思，但你身后那7名庇护所队长，每个人手上都沾满鲜血，你想让我放过他们？绝不可能！我目光突然看向不远处的雪地，蓝峰和陈雪也都发现了异样，紧张起来，好像是巨型蜈蚣。这该死的怪物闻着味就过来了，大家小心！我笑眯眯起身说道：2位稍等。随后径直走向那距离他越来越近的巨型蜈蚣。蓝峰与陈雪都吓了一大跳。秦先生，你要干什么？你这是送死！巨型蜈蚣绝不是一个人能杀掉的存在，快回来！我一摆手，飞剑永然从储物空间里飞出。恰在此时，巨型蜈蚣钻出雪面，这时我单手抓住飞剑永然，寒声道：你打扰到我跟朋友们聊天了。聊天了3个字刚说出口，一道夺目光芒从飞剑永然上爆发开来。等到众人重新恢复视力，只见那巨型蜈蚣直接被轰碎。重生至末日前一天，我没有囤粮，也没打造庇护所，而是来到市中心悠闲地喝起了咖啡。因为我知道2个半小时后会有无数卡片从天而降。此时我一剑将巨型蜈蚣轰碎后，潇洒地收回飞剑永然，笑眯眯回到位置上坐下。这下没人打扰了。对了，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聊到哪了？陈雪满脸通红地握紧拳头，我满脸疑惑：陈小姐，你怎么了？陈雪媚眼如丝道：我没事。秦先生，你的强大已经超出了我的理解范畴，我不会再不识抬举地跟你讲条件了。希望我们3家能结成联盟，共同抵御末世的怪物。蓝峰急忙道：我也一样。我笑了，那就祝我们3家结盟愉快，请用茶。茶过3巡，我忽然提出一个2家想都不敢想的提议，我打算近期去巨壁内部狩猎，不知道2位有没有这个意向？蓝峰惊呼一声：什么？去巨壁内部狩猎？你没开玩笑吧？你知道那有多少怪物吗？就是外围的那些大蜈蚣都有几十上百条。狩猎，我看是当猎物吧。陈雪却道：蓝峰，你先听秦大哥把话说完，我相信秦大哥不会无的放矢，想必是有什么周全的计划。我笑道：周全的计划是没有的，巨壁那边具体什么情况我也不太清楚，我的想法很简单，就是联合我们3个庇护所全部兵力进攻巨壁巢穴，以人海战术摧毁巨壁。如此一来，我们能缴获海量资源，哪怕庇护所有再多的人也够用好一阵子。现
现在怪物越来越强，庇护所的日子不好过了。陈雪想到一种可能，你怎么知道巨壁巢穴里有海量资源？难道我摸出根香烟，正准备点燃，身后一头座狼突然连跑带颠的冲过来，然后他在情郎古怪的目光中用毛茸茸的爪子帮他点燃香烟，颠颠的又跑了回去，变回人形，满脸骄傲。这一幕看得其余6名队长心里好一阵懊恼，要不怎么说人家是总队长呢？瞧瞧这觉悟！陈雪大无语道：曾经的铁军庇护所总队长，1000多战力的恐怖存在，现在却跟条哈巴狗一样。陈雪稳了稳心神问道：我们成功摧毁巨壁巢穴的成功率有多高？我信口胡诌道：70%左右吧。陈雪想了想，这件事太重要了，能不能给我们时间，让我们考虑一下？我非常大方道：当然。对了，2位大佬远来一趟，空手回去恐怕不妥，要不要叫兄弟们进庇护所吃个火锅再走？我请客。蓝风一听说有吃的，立刻兴奋起来：火锅那必须吃啊！陈雪揉了揉眼皮：秦大哥，你真拿这个招待我们？此时此刻摆在他面前的是琳琅满目的菜与肉制品，不远处的烤全羊散发出的香气狠狠地刺激着所有人的胃里，流口水的不在少数。我很绅士地伸出手：陈小姐，你误会了，这个是给弟兄们吃的，屋里才是我给你们准备的大餐，里面请吧。走进灯火通明的大厅，桌椅板凳早已擦拭干净，7名队长一字排开，整齐鞠躬，欢迎贵宾。我掏出几张金卡，撕开后，很快桌上就摆满了各式各样冒着热气的菜品。陈雪大受感动，眼眶有些湿润。秦大哥，你这样真让我们受宠若惊。我扬了扬手，不要有任何心理压力，这些卡片对我来说9牛1毛罢了，都别愣着了，上桌吃饭。7名队长以座狼为首，齐刷刷向前一步敬礼，齐声喊道：报告老戴，我们的职责是维护庇护所秩序，我们不吃饭。我呵呵一笑，很好，有觉悟，我很喜欢，但我不希望我的人饿着。这样吧，等我和贵宾吃完，你们再吃。座狼用力点头，是老大。酒过3巡，菜过5味，陈雪面颊绯红的放下酒杯。秦大哥，感谢你的招待。至于联手攻击巨壁巢穴的事，我刚才跟蓝风和队长们商量了一下，一致同意。接下来一切听从秦大哥你的安排。我表情认真道：不要勉强自己，就算你们不答应也没关系，我们的关系不会变。秦大哥，你人真好。陈雪叹了口气，入冬以来，我们的日子越来越难过，不怕你笑话，再想不到一个破局的办法，我们迟早都得饿死。现如今秦大哥你愿意带上我们高兴还来不及，怎么可能勉强？没错，搏一搏，单车变摩托，与其冻死饿死，倒不如死前爽一把。蓝风显然喝多了，满身酒气地说道。我点点头，那么今天诸位就在庇护所休息，明天一早我们出发如何？不用担心御寒装备，我会为大家准备好。也好。陈雪想了想答应下来。我跟陈江河打了声招呼，小胖你忙完了带陈小姐和蓝先生去休息。陈江河点点头，好。转天清晨，一支由600多人组成的大型车队从铁军庇护所开始，前往巨壁巢穴。所有人都装备了精良的枪械，有着绝对充足的弹药。陈雪、蓝风3位领袖坐在一辆装甲运兵车车顶，方便随时观察周围情况。周围都是队长级、战斗力600以上的队长级强者。途中大部队遭遇了几股小型狮群的攻击，不等人海战术发动，狮群就被步枪子弹轰成了渣。车队上午8点出发，直到11点才正式抵达目的地巨壁巢穴附近。那根高耸入云的擎天巨壁周围有无数的黑点盘旋，绝大多数是异魔，还有少数长相古怪的飞行系怪物。地表上则是数以千计的血狮、血狗、夜魔以及少量的百足。巢穴守护者陈雪放下军用望远镜道：这是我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看巨壁，原来巨壁巢穴上有这么多恐怖。我大手一挥，这里位置不错，就在这搭建临时阵地。顷刻间，一座规模不小的阵地就出搭建完毕。阵地内的几十个轻重型机枪孔位全方位无死角覆盖。我摸出森林狼扛在肩上，既然大家都准备好了，那我们就开始吧。第一梯队出发。随着我一声令下，以座狼为首的几人骑着雪地摩托冲出。在距离巨壁巢穴还有1000米的时候，附近那些怪物就被惊动了，他们发出嘶吼，疯了一般扑过来。掉头，座狼大吼一声，摩托车队齐齐转向，冲回临时阵地。等到座狼一行人逃回临时阵地，怪物们正好进入射程，子弹如雨瓢泼而去，无数燃烧品、手雷、炸药在怪物开出一朵朵绚丽的火花与血花。人海战术的恐怖之处在这里体现。强大如夜魔、百足这种高阶怪物也抵挡不住几百柄步枪的攻击，在枪林弹雨中被打成碎片。重生至末日前一天，我没有囤粮，也没打造庇护所，而是来到市中心悠闲地喝起了咖啡，因为我知道2个半小时后会有无数卡片从天而降。此时在几百柄步枪的攻击下，强大如夜魔、百足这种高阶怪物也在枪林弹雨中被打成碎片。陈雪莫名其妙地喊了一嗓子，又丢了。我一脸莫名其妙，啥丢了？丢啥了？前后不到10分钟，极限射程范围处的怪物尸体就堆积成了小山，有几个大的来了。队长们准备！我喊了一嗓子，10几头巢穴守护者从厚厚的积雪中钻了出来，巨大无比的脑袋顶着枪林弹雨，凶狠砸向阵地。对于现阶段绝大多数幸存者来说，巢穴守护者的威胁是最大的，不仅因为他们都拥有厚实的外壳能抵挡大多数子弹攻击，最主要还是他们体积非常大，往往一次简单而又粗暴的砸击就能将一栋6层小楼砸成齑粉。正当巢穴守护者准备发动联合进攻，一举消灭这群人类蝼蚁时，后方的队长们扛着单兵火箭筒出现在战场上，伴随着咻咻的破空声，10几发火箭弹结结实实打在巢穴守护者身上。
这些金卡单兵火箭筒全都来自我。为了攻略巨壁巢穴，我下了血本。随着巢穴守护者的全灭，联盟完成了一次零损耗的阵地战。众人在我的示意下原地休整。负责后勤工作的小胖陈江河则带着他的那些人进入战场搜寻卡片。如果非要让我在这群人里挑出几个新的功能，也就只有小胖了。小胖也确实没有让我失望。很快2张彩卡和1摞金卡就上交到我手里。至于银卡和以下的卡片，我在出发前就跟小胖单独聊过，可以暂时放在他那。最肥的差事肯定要留给最信任的人。陈雪和蓝峰都很眼馋我手里的卡片，但都没有意义。一来这支部队是我拉起来的，二来我负责了场上70%的武器弹药和100%的攻坚重武器，最后是我本身拥有5500点战力。绝对战力代表着绝对权力。原地休息了1小时，我示意大部队越过尸山谷海继续前进。此时巨壁巢穴已近在咫尺。蓝峰嘀咕道：“奇怪，我之前来这附近侦查过，巨型蜈蚣有近100条，怎么咱们只遇到10几条？难不成是我看错了？他们应该在巢穴内部。当遇到强大攻击的时候，巨壁巢穴会进入防守状态。刚才咱们打赢的只是用来试探我们实力深浅的先头部队。大餐在后面。”蓝峰眼神仰慕，还是秦哥有本事，换成我想都不敢想。准备好强光手电，我们进去。我大手一挥，车队缓缓驶入漆黑的巨壁巢穴内部。陈雪惊叹一声，这里面的空间比从外面看还要大。随着10几枚照明弹投掷开来，巢穴内部的一切都被照亮，散发出腐臭味道的外壁上有无数大小不一的肿块，形状很像血腥，里面都孕育着某种怪物。正当众人四下打量的时候，一阵怪响从头顶，有人举起强光手电往那一照，就看到一团巨大的球状物体一闪过，但下一秒就被我开枪击落了。蓝峰盯着地上死去的球状怪物，卧槽，这是什么玩意？我简单解释了一句，学名是眼魔，有一定的精神攻击能力，可以魅惑心智不坚定的人。出现眼魔，往往就说明大部队要过来。头顶光芒照不到的地传来阵阵巨响，下一秒无数血尸和血狗砸了下来，众人反应很快，赶忙进行检查。只不过除了我没人注意到，就在刚才发生混乱的时候，入口悄无声息的闭合了，一声沉过一声的脚步声骤然传来，几道强光手电打了过去。在高处一个台阶上，俨然站立着好几只怪物，它们身高足有3米，拥有和人类一样的四肢，只是它的脸上只有一只大眼睛，占据整个脸部的2/3。吓我一跳，只有区1500战力的玩意，看我怎么收拾它！坐狼冷笑一声，变化成狼形态，但还没等他发动进攻，这5、6只怪物就一跃而起，重重砸向人群，当场有10几人被砸成肉酱。开枪！火舌喷吐，子弹打在怪物身上，溅射出大量血花。很快，这些怪物身上就遍布弹孔，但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这些怪物毫不在意身上的伤口，朝着人群横冲直撞。路径上不要说人类，就是车辆也被他们撞飞了出去。当一辆军用卡车从人们头顶飞过时，人们终于意识到不对劲了。我抬枪瞄准其中一只巨无霸的眼睛，高声道：“他们叫巨无霸，要害是眼睛，别打其他地方，注意避让他们的冲锋路线。”森林狼威力不俗，不幸被我盯上的巨无霸脑袋很快就被打碎，庞然身躯重重栽倒。其余人见状也都有样学样朝着头部猛射。然而巨无霸只是看起来蠢笨，实则智商比巢穴守护者还高。眼看同伴倒下，剩余的几只都腾出一只守护住眼睛，闭眼猛冲。与此同时，无数血尸血狗夜魔从上空坠落，与人类大部队展开搏杀。陈雪从一个大盒子里取出一个古筝，陈雪的彩卡天赋是战场音乐家，慷慨激昂的音乐驱散了人们心中的恐惧，所有人的眼珠子都红了，肾上腺素飙升，他们悍不畏死地冲向怪物。我深深地看了他一眼，不得不说，进行大规模团战，陈雪的辅助能力相当无敌，见陈雪都动了，蓝峰以及队长们也都纷纷加入战斗，各种花里胡哨的技能一起施展。现代战争立刻转变为魔幻战争，我没有参与战斗，只是用森林狼进行远程狙击。我要保存体力来对付巨壁巢穴食物链顶端的存在。